凤眠，你该死！他的手狠狠一动，女孩的身体如同破布娃娃一般飞了出去。月白，不是你想的那样，是可儿自己摔下去的，我真的没有推她，你相信我好不好？自己摔下去？凤眠，你真当我是傻子吗？我今天就实话告诉你吧，我之所以跟你爹提亲，不过是看上了他右相的权势罢了。你以为我看得上你？女孩茫然无措地听着这一切，脸上满是不敢置信，半晌抽噎着道：既然这样，回去我就禀明爹爹，取消我们的婚约。你想干什么？当然是杀了你，给可儿报仇。此刻那双眼睛大大的睁着，死不瞑目。京都郊区的乱葬岗一向是野狗的乐园。一大清早，凤眠从死人堆里面爬起来。这他妈什么情况？他穿越了。野狗吃死人吃惯了，头一回见到这么鲜美的食物，流着哈喇子就要扑上来，眼看着就要将坐在坑中的小姑娘撕成碎片。凤眠不慌不忙，随手捡了2颗石子扔出去。野狗哀嚎一声倒了下去。旁边突然响起一道轻哼，凤眠警惕地看着他。你是什么人？你受伤了？男子似有些不耐，眉心拧了拧。这里不是你该待的地方，既然醒了，就尽快离开吧。凤眠本就想走，可是自己走和被人赶那又不一样，抬起小脸严肃道：大家都是死人坑里爬出来的，谁比谁高一等了？凭什么你让我走我就得走？你怎么不走？男人神色不明地看了他一眼。我是为你好，现在你想走，怕是也晚了。凤眠一愣，下一秒便隐约听到了什么声音。策马扬鞭的声音交杂，至少有几十个人马正往这边来。凤眠不抱希望地看向男人。是你的人？男人似笑非笑。你觉得呢？他觉得不是，这些人是来要他命的。凤眠毫不犹豫转身，开始往坑外爬。他们要杀我，方圆5公里必不会留活口。如果你刚刚听我的离开，或许还有一线生机。现在你跑不了了。凤眠僵在那儿。求求你别说了，我已经在后悔了，我刚捡来的小命啊！一会儿人来了之后，我就躺在那边，装死。哎，你也知道，我是被无辜牵扯进来的。如果能帮你，我肯定就帮了。可是我手无缚鸡之力，这种时候我就不给你添乱了啊！天大地大，活着最大，脸算什么？你放心，只要你还剩下一口气，我一定会帮你找郎中的。哼，人快来了，你抓紧躺好吧。就在这时，出现了一朵秀气的百合花，正是他实验室的标志。十念一动，他从里面摸了把狙击枪出来。本该缩在角落装死的小姑娘，手里拿着个长管装物体。气中的杀气不知何时消失殆尽。那些人呢？凤眠吹了吹枪口，深藏功与名。被我解决了。他的眼神顿时复杂起来。你这是什么暗器？凤眠可不会把枪拿给他研究。救了你还问东问西，你属麻雀的呀？生平第一次背对的男人语塞。行了，我扶你上去吧。凤眠走过来。好了，大家萍水相逢的，我也只能帮你到这里了。那些人4个小时之后才会醒，你快点跑吧。小时？男子皱眉，似是不解。就是2个时辰。男子颔首。多谢。坑外，凤眠瞄了一眼男人流血不止的右腿，犹豫了一下，他对男人说：你等一下。闪身躲到了一块石头后面，从1楼一个不起眼的柜子里翻出来2个盒子，一包止血药，一包抗生素。对于落后的古代医疗来说，足够用了。他从石头后面走出来，把手里的纸包递给男人。喏，这是治你腿上的药，这个是止血止疼的，
找大夫治疗之前先用上，能让你少吃些苦头。另一包是你上完所有的药之后，把这包药用上，能防止伤口恶化。男人低头看着手里的2包药，神色不明。难不成还怕我给你下毒？凤眠看他不接，差点翻白眼。我就那么点药，要不是看你可怜，我才不舍得给你呢。我要算了，以后腿废了，可别怪我没帮你。说着就要把药收起来，男人却突然伸手将2个纸包拿了起来。多谢，请问姑娘贵姓？凤眠背对着他摆了摆手。社会主义接班人。山坡上，男人看着他的身影远的看不见了，才招了招手。主子，你的伤……无妨，找人看看这2包药，另外查清他的来历，下面那些人处理干净。是。凤眠凭着记忆里的路线，正朝右相府走去。他准备先替原主把仇给报了。凤府门上挂着白布桑帆，地上撒了许多纸钱。凤眠站在门口，目瞪口呆。原主昨天晚上才刚被害死，怎么这就出上丧了？他趁人不注意，悄悄溜了进去。灵堂外，右相凤不于一身白衣，神色悲痛。二夫人周婉如在他身边好言相劝。老爷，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您别太难过了。自古女儿未出阁便遭横死，那都是要马上办丧事的，不然就会反噬家里。可儿是亲眼看着绵儿坠崖的，不会有假。凤不于哀叹一声，可怜绵儿才那么小。凤眠远远看着这一幕，眼神微冷。他弯起嘴角，从实验室里翻出来几样东西，趁所有人不注意，悄悄放到了棺材之上。片刻之后，只听轰的一声，一束火焰不知从何而来，竟停在了棺材板上方，熊熊燃烧。跪在地上烧纸的下人惊慌失措的大叫：小姐显灵了，小姐显灵了！凤不于自然也看到了这一幕，老泪纵横。绵儿，是你吗？是你回来看爹爹了吗？老爷，我们先出去吧。周婉如连忙上前说道：人死不能复生，这般异象实在诡异，说不定会有危险的。他心里也有些发毛，这火起的邪门，该不会真是那蠢猪回来报仇了吧？凤眠自是不会任由周婉如离开，他准备了这么一出好戏，可不是为了吓唬人的。爹爹，爹爹！一道低低的女声在灵堂中悠悠响起，是凤眠，真是他的声音。凤不于却面色激动：绵儿，绵儿是你吗？你出来好不好？让爹爹看看你。凤眠怯怯地从棺材后面露出一个头。真是他，真是他，这贱人回来报仇了。他再也顾不得许多，拔腿就想跑。绵儿，真的是你？他到底是人是鬼？爹爹，女儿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女儿做了场梦，梦见观世音菩萨了。后来菩萨说女儿死得冤，便把女儿送回来了，还给女儿拿了点天上的土特产。他从袖子里掏出一罐红牛，献宝似的递到凤不于嘴边。这是菩萨特地去天泉里给女儿取的神水，女儿一口都没有舍得喝，全给爹爹带回来了。凤不于接过那奇怪的瓶子，震惊不已。你说是菩萨把你送回来的？凤眠才不管他，嚷嚷着：爹爹，你快把神水喝了吧。老爷，不可，这东西究竟什么来历，谁也不知道，万一有毒怎么办呢？凤眠抬头，娇娇弱弱的：难道绵儿还会毒害自己的父亲不成？绵儿怎么会害爹爹呢？婉如，你这话说得过分了。说罢，仰头便把那一罐红牛全喝了。这神水酸酸甜甜，倒是真的好喝。天上果然没有凡品。他已经对凤眠编的故事深信不疑了。周婉如一进厅堂，便听到凤眠说：爹爹，女儿要跟林月白退婚。他下意识便尖声道：退婚？这怎么行？一抬头看到凤眠似笑非笑的模样，心头一惊。啊，女儿家的婚事不是儿戏，订了婚又退婚，伤名节的。我特意让厨房给你煮的，先暖暖身子。他不咸不淡地说：二夫人，莲子性寒，我冻了一夜，你还给我吃莲子羹，是什么用意啊？凤眠不再理他，只抓着凤不于衣袖，委屈巴巴的：爹爹，林月白是个人面兽心的混蛋，他把我骗出去，想对我行不轨之事，女儿不愿，
他便要杀了女儿，还好女儿有菩萨相助，要不然就再也见不到爹爹了。爹爹，女儿不该不听您的劝告，现在女儿后悔了，我们跟人家解除婚约好不好？老爷，这不合规矩啊，传出去相府的名声和棉儿的名节，这个婚不能退，退了可儿怎么办？二夫人是觉得相府的名声比我后半辈子的幸福更重要。凤不于原本还有些犹豫，听到凤眠这句话，直接愤然点头。好，解除婚约。一个商家之子，本相答应他的求亲，已经是给他面子，他竟然还如此欺负棉儿，本相一定不会轻饶他的。就在这时，一道娇弱的身影朝着这边走了过来。是棉儿回来了吗？真的是棉儿回来了吗？苏可儿，恐怕是这位凤府二夫人的亲闺女。棉儿。苏可儿一脸惊恐，在离他几步远的地方就停下了，不敢再靠近。不是说已经死了吗？那他现在到底是人是鬼？棉儿，你一夜未归，我很担心你。凤眠嘴角微勾，开口就是：“可儿，你没死啊？”苏可儿委屈的红了眼，可儿坠崖，幸好被崖下的树拦了下来，又有人及时相救，只受了些轻伤。棉儿，你为何要这样咒我？不想一个抬头，就看到凤眠对他揍了个鬼脸，顿时吓得尖叫一声：“鬼啊！”可儿，你为何说我是鬼？我们不是最好的朋友吗？凤不语也被苏可儿的态度弄得不悦。苏小姐，可是我儿得罪了你，棉儿才刚回来，你为何要咒棉儿是鬼？老爷，棉儿，可儿想必是无意的，她前天刚坠崖，受了些惊吓。苏可儿只得附和周婉如的话：“我前天被吓到了，一直没好，对不起棉儿，我不是故意要咒你的。”手却在袖子里搅得发白，明明是凤眠先咒他的。有周婉如劝说，凤不鱼不再发难，却还是看着苏可儿：“苏小姐，棉儿现在气血虚弱，受不得惊，你若是还想在凤府住着，希望你注意自己的言行，不要再吓到棉儿。”苏可儿接连被斥，委委屈屈的道了一声：“是，相爷。”爹爹，棉儿想要换院子住。怎么突然想换院子了？是不是哪里住的不好？棉儿的凤吟院有些小，阳光也不太好。以前棉儿小也就罢了，可现在我都长大了，再住这么小的院子，说出去多没面子呀。凤眠抬头看了苏可儿一眼，棉儿觉得可儿现在住的云兰院就不错，我想跟可儿换院子。周婉如为难道：“可儿一直住在云兰院，这搬来搬去的也麻烦，不如我在空着的院子里再挑一个给棉儿住。”二夫人，我只想住云兰院。凤眠才不管那么多呢，他就要抢苏可儿的。好，那就这么定了，让可儿搬到你的凤吟院吧，你住云兰院。苏可儿气得差点咬碎了一口银牙。当天下午，凤眠就住进了苏可儿刚腾出来的云兰院。小丫头看着满屋子的崭新家具，激动的眼都红了。小姐呀，你可算是长一回脑子了。凤眠眯着眼睛笑：“放心吧，你家小姐我脑子再也不会糊涂了。”谢天谢地，总算让小姐开窍了。凤吟院就没那么和乐了。苏可儿狠狠地将桌上的茶盏挥到地上，恨得面容扭曲。他竟然敢这样对我，我要杀了他！周婉如看了他一眼：“你没注意吗？他看着你的眼神都不一样了，恐怕是林月白为了你动手杀他，他恨上了你。”那怎么办？苏可儿依旧气急，难道看着他把我赶出凤府吗？哼，说什么呢？周婉如笑了笑，不急不躁的道：“他再怎么脱胎换骨，怎么配跟你争？可儿，你放心，我一定会把你接进凤府，取代凤眠的位置。”苏可儿这才笑起来，仿佛已经看到了美好的未来。入夜，云兰院，陆萧怡隐在树后，看着正在院子里支起火堆、架上铁锅的凤眠，眼角微抽。就这，凤府嫡女。凤眠坐在铁锅前，把一块牛肉片放进锅里涮了涮，
然后蘸上碗里的小料，一边吃一边对绿芽说：“这是最后一顿，吃完明天就开始减肥了。”陆萧仪冷嗤了一声：“哼，他倒是有自知之明，都胖成什么样子了还吃。”一旁的县央随了主子的脾性，淡淡的分析道：“这种不学无术的后院女子，想来没什么真本事。那把暗器恐怕不是她做出来的。”陆萧仪没说话，只是看着庭院中的身影，忽而一顿，下一秒他微微一笑，就是大大方方的从暗处走了出来。县央一呆：“主子，你在干什么？”凤眠倚着靠背，勾唇一笑：“我还以为你们打算躲到天亮呢。”陆萧仪眼中光芒微闪：“你果然发现了。”他和县央大概都小瞧了这个女孩。凤眠淡淡的往树后面看了一眼：“同伙呢？还不打算出来吗？”“什么情况？是我躲得不够好吗？”“主子。”县央默默地走到陆萧仪身边，绿芽一脸惊悚：“小姐，这是男人，这要是传出去，小姐的名声可就完了。”凤眠倒是淡定，看着院中的男人：“你腿好了？”陆萧仪淡淡点头：“多亏了你的药。”凤眠眯了眯眼，空气中传来的隐隐血腥味可告诉他不是那么回事儿。哼，如果你真用了我的药，现在腿上的血就该止住了。凤眠看了男人一眼：“纱布绑得厚，只能暂缓失血的速度，可不能止血。”顿了顿，伸出手：“既然不信我，就把药还我。”陆萧仪眼神微动，连带着县央也有些尴尬。回来后一直处理事务，还没来得及用。陆萧仪顿了顿，又道：“没想到你是凤相的女儿。”凤鸣呵了一声：“哼，你太客气了，看来是把我查了个底儿朝天。来找我有什么事？”他便也干脆利落地说明了来意：“你那天用的长管中暗器，能否借我一用？”凤鸣警惕地后退一步：“你想干什么？”凤鸣警惕地后退一步：“你想干什么？”那暗器轻便小巧，杀人于无形。若可以在军中普及的话，北顺将无往不利。这是造福天下苍生的好事。凤眠轻哼：“哼，造福天下苍生？这天下不止一个北顺，别国的百姓就活该成为鱼肉吗？”他的话让陆萧仪短暂的怔神，他从来没有想过天下苍生不止一个北顺。这个暗器是我偶然在一个云游道人手中得到的，他给我暗器的时候就嘱咐了，不能外传，也不能滥杀无辜，否则将会有天谴。所以很抱歉啊，我帮不了你。既然你不肯，那便罢了。这暗器的名字能否告知？凤眠迟疑了2秒：“狙击杆，这会不会有点扯淡啊？如果被领导知道了，怕是会打掉我的狗头吧？”这狙击杆，不到万不得已，不要被别人发现，不然的话，可能会引来杀身之祸。我明白。他有万能储藏室，不怕被偷。妍儿，你睡了吗？绿芽顿时惊恐地看向凤眠。小姐，男人一个闪身，不见了踪影。小姐，凤眠笑笑：“没事了，去开门吧。”一出来就察觉到了一丝不对劲儿，他看到床幔上映出来一个人影，那人拿了一把尖刀，正狠狠地朝床上刺来。凤鸣摸了把麻醉枪，站在黑衣人身后。黑衣人只意识到了不对劲儿，正要转身，凤眠已经按下了麻醉枪的扳机，黑衣人便倒了下去。凤眠走过去，一把拽下他脸上的布。这个人好像是二夫人周婉如院子里的下人。哼，二夫人，既然你机关算尽想要我的命，那我就不如送你一份大礼。第二天，小姐，府里都乱翻天了，说是二夫人的院子里死了人。死了？我昨天只是把人丢到了二夫人的房门外，并没有杀那个人。二夫人也吓得不轻呢，老爷特地请了佳梅上朝，说是要彻查这件事。小姐，不用早饭吗？
二夫人遭遇如此重创，我作为晚辈理应过去探望一下，怎么还能踏实吃饭呢？绿芽看着小姐隐隐闪着兴奋的眸子，可她怎么就觉得不是那么回事呢？凤眠一进去就看到凤不语脸色难看的坐在主位上。绵儿，你怎么来了？女儿听说二夫人院子里死了人，来看看二夫人。你倒是懂事，死的人是高福。这个小贱人，看来我真的低估了他。爹爹，尸体在哪儿啊？能让女儿看看吗？女儿碰巧知道些验尸的技巧。不行，这种晦气的东西你怎么能碰？老爷，不如让他看看吧，我也想知道这高福究竟是怎么死的。凤不语最终同意了凤眠验尸。凤眠走近了看，只见高福的颈动脉被割了一道，应该是失血过多而亡。绵儿，你在这死人身上可看出来了什么？爹爹，二夫人，绵儿记忆不精，什么都没瞧出来。最终凤不语只能差了管家去报官。既然事情解决了，那绵儿就回去了。二夫人受惊了。绵儿有心了。你是苏木儿？你怎么知道？我姐姐在背后骂你是死胖子，还说要弄死你，你为什么还要跟她做朋友？你很讨厌你姐姐？我比她好100倍，如果是我进相府，一定比她做得更好。你想进相府？为什么？我也想出人头地，凭什么她可以穿光鲜的衣服，接触达官显贵，我却只能捡她不要的东西？我不甘心。那你没问问你爹的意思啊？我爹让他去攀附五皇子，可他整天只会跟邻家二公子眉来眼去的。要是换了我，早就完成爹爹的要求了。五皇子是皇后膝下唯一的儿子，这苏家野心挺大呀。那你爹就没给你安排？他让我接近九皇子，可是我哪里有机会接触得到？而且听说他暴虐成性，我才不乐意呢。一个小小的苏家竟然想要同时攀附2位皇子，这不是野心太大，这是没有自知之明了吧？你让我进相府吧，我如果进相府，一定会比姐姐做得更好。以后我成了五皇子妃，你也能跟着沾光。木儿，你在胡说八道什么？还不快滚出去！凤姐姐，我等你消息。木儿不懂事，你别往心里去。他刚刚跟你说什么了？他说想取代你。苏可儿脸色更白了。不过你放心，我是不会答应的。你可是我最好的朋友，谁也不能替代。祖母，凤小姐到了，快请过来。凤相的千金竟然亲自来给我贺寿，这可是天大的面子呀！老太太万福金安。凤小姐，你能亲自过来，老身荣幸至极呀！快坐，快坐。凤眠从善如流，苏家的亲眷都是普通百姓，哪儿曾见过这样的大小姐啊？哼，早晚有一天，我会变成天之娇女的。不知道凤小姐来贺寿带的是什么礼物啊？能不能拿出来让我们开开眼啊？凤眠自然也感觉到了暗涌的气氛，微微一笑，从袖子里掏出来一个雕花的木盒。听说老太太半年前摔了一跤，在床上躺了几个月不能下地，想来是年纪大了，骨头脆弱所致。我之前偶遇一位神医，恰巧得来一盒养骨头的药，希望老太太不要嫌弃。养骨头的药啊，他们听都没听过。林家二公子来了。凤眠笑了笑，哼，原主为这样一个男人而死，真是冤。月白，正好凤小姐也来了，你们关系近，可以坐在一起说说话。凤眠，你究竟是人是鬼？林公子，我是人。我不管你究竟是人是鬼，都离我远一点。之前的事我可以不跟你计较，但是你别想再碰可儿一下。我心里只有可儿，跟你绝无可能。苏城中差点被气晕过去。月白，你胡说什么？可儿，你给我过来！表叔，我对可儿是认真的。完了，全完了。亲家。哼，林老爷这声亲家还是收回去吧，凤府担不起。哎呦，相爷，都怪我教子无方，才让他闹出这种丑事来。
我这次来就是专门带着这个孽障来给您和凤小姐赔不是的，赶紧跟相爷磕头认罪。我只喜欢可儿。你放肆！再敢胡说八道，我扒了你的皮！看得出来，林二公子对苏小姐一片痴心呢，我自然要全了林二公子的心意。凤小姐，月白被我惯坏了，你放心，我林家认准的儿媳妇只有一个，那就是你。林伯父，今天既然你们在这儿，那正好可以给我做个见证。林月白，3日前苏可儿坠崖，你把我带到林家在城郊的院子，意图杀我，可有此事？岂有此理，竟有这等事！不可能，给他100个胆子，他也不敢杀官家小姐啊。没有。哼。第二个问题，你是否真心喜欢苏可儿？没错。你个孽障！林伯父，你要教训自己的儿子，大可回家关起门来打骂。父亲，林老爷，林月白与我定亲之后，情谊苏家长女苏可儿，所以今天我凤眠站在这儿，正式向林家提出退婚。多谢你成全，既然婚约解除了，我就不留3位了。刘贵，送客。你醒啦？昨天你大半夜摸进了我房间，之后就晕了，我费了好大的劲儿才给你收拾好伤口，还守了你1夜，都没怎么睡觉。只要我不尴尬，尴尬的就是别人。陆萧仪看着他，并没有拆穿。你刚刚用的是轻功？对，没错，你猜的十分正确。哼哼，脸皮是什么？不存在。小姐，你起了吗？等一下，我这就起。我现在不能走。那我如果提供给你一个地方，但你必须蒙上眼睛，你愿不愿意？哦，凤府还有这样的地方？小姐你好了吗？我先进来了呀。绿芽进来的时候，凤眠已经将昏迷的男人丢进了实验室。小姐，你昨天干什么了？小姐的睡相什么时候变得如此之差了？可能做噩梦了吧。哎，对了，苏可儿回来了吗？回来了，听说一大早哭着回来的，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凤鸣弯起嘴角，哼，能发生什么？苏承忠一心想让他攀附皇子，可他非要栽到林月白身上，苏承忠能放过他？这倒也是。不过五皇子温文尔雅，苏可儿还是别玷污了。棉儿，这道香炒笋干是特意按照你的胃口做的，你尝尝。哼，这就要开始了？棉儿啊，今天特地把你叫过来，其实是我和老爷有事跟你商量。我和老爷打算把可儿收为义女。哦，原来他们母女打的是这个主意。父亲同意了。凤不鱼不敢看女儿的眼睛，只点了点头。可女儿早就说过，并不想有兄弟姊妹，父亲难道忘了吗？棉儿，你已经长大了，该懂事了。当初为了你这句话，你二娘嫁进府里多年，一直无所出。这些年难得她跟可儿投缘，我们该成全这件事儿。既然父亲已经决定了，那就听父亲的吧。苏可儿见状，忙起身倒了2杯茶，端给凤不鱼和周婉如。之后，凤不鱼拍板，将凤府收苏可儿为义女的事情正式宣告出去。可是在替我不值。小姐，老爷怎么能这样对你？苏可儿那般有心机，二夫人也是颇有手段。这府里要是连老爷都不护着小姐了，小姐就太可怜了，以后可怎么办呀？别哭了，有些事勉强是没有意义的，只要变得足够强大，别人就伤害不了你。只要变得足够强大，别人就伤害不了你。这顽强的性子倒是合我的意。这是府里请来的歌姬啊。这是我的大女儿凤眠。棉儿，怎的来得这么迟啊？快过来，见过各位夫人。二夫人莫怪，还不是我屋里的丫鬟，非说我穿的衣裳不合适，可这衣裳是二夫人特地给我准备的。棉儿若是不穿，岂不是对不起二夫人一片心意？又行了个得体大方的礼。众位夫人看向周婉如的眼神顿时一言难尽起来。棉儿到姨母这边来。
这个贱丫头怎么就没中计呢？棉儿多虑了，只是想给你做个睡裙，想来是我没说明白，才闹了这么个笑话。啊，对了，府里认的义女呢？怎么没见出来啊？去叫可儿出来。不多时，众人便见到一位风姿绰约的少女从内室缓缓走出来。这义女好生漂亮！哎呦，真是个可人儿，凤夫人真是好福气呀！可儿见过各位夫人，早闻夫人雅名，没想到今日能有幸见到，可儿真是有福了。雅名可不敢当，汉名倒是人尽皆知的。你莫不是在讽刺我？可儿没有那个意思。夫人，一会儿开宴，可儿能邀请您跟可儿一桌吗？跟你一桌？那明儿可会一同？因着今天情况特殊，明儿只能安排在另一桌。那就算了，我跟明儿一桌。夫人，明儿内向不爱说话，不如夫人还是……我刚刚跟明儿一见如故，相谈甚欢，很是投缘呢。苏可儿在一旁气得脸都青了。大小姐，可儿小姐，老爷请两位小姐这就过去。见过父亲、几位爷爷和几位叔伯兄弟们。我也不说什么了，但你要答应我，开了祠堂之后，一旦有任何异样，这义女的名字就不能上族谱。这是自然，二叔放心，这点道理我还是懂的。今有凤家第4支凤步鱼，收苏可儿为义女，今日起入我凤家门，特以秉承先祖。就在族长拿起笔要添名字的时候，桌上盛着热水的杯子突然歪倒，那牌位霎时间竟然自燃了起来。啊！祖宗动怒了！祖宗动怒了！怎么就这么巧？刚好在要添名字的时候起火。一定是你，你不想让我进凤家，凤眠你好毒的心啊！可儿，你在说什么呀？祖宗显灵关我什么事啊？那火是你放的，一定是你放的！你还在这诬陷明儿，这就是我们凤家祖宗显灵，不想让你进凤家的族谱。我不知道他是怎么做的，但是一定跟他脱不了关系。父亲，你替我说说话呀！我必须要进族谱啊！这件事跟棉儿无关，你放心，你以后还是凤府二小姐。哼，要我说，这义女你干脆也别收了。二叔，你放心，以后可儿进族谱的事儿，我不会再提了。苏可儿瘫倒在地上，事情怎么会突然变成这个样子？明明母亲都安排好了，明明我才是今天的焦点，这个贱人就是看不得我好。我都安排好了，等着看好戏吧。你先去换身衣裳，我们等着你。他便跟着春凤出了前厅，朝厢房走去。小姐，衣裳在里面，您进去换吧，奴婢在外头等着。春凤的话都没说完，便倒了下去。小姐，现在怎么办？回趟院子，给我拿身素淡的衣裳，我在旁边的房间里等你。此时，隔壁厢房里传来了一些动静。不是我，别碰我！你给我滚开！弄错了，差点弄错了！你干什么？啊！伴随着衣裳被撕裂的声音，还有男人粗重而兴奋的喘息。哼，小姑娘家的，听这个也不脸红。你什么时候来的呀？比你进来的稍早那么一点。那边是你的安排？怎么会是我安排的？我只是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孩子呢。就是这儿，二夫人，众位夫人，奴婢亲眼看到大小姐在里面和一个男人。这就来了？不若你再去房梁上躲一躲吧。苏可儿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贱人，你不是要害我吗？哼，你不让我入凤家族谱，那我就让你身败名裂。开门！二夫人，救我！救我呀！男人似乎失了智，不顾一切地扑了上去。怎么回事？里面的人不是凤眠，竟然是陈马。为什么那贱人不在里面？完了，全完了！哼，我不信，他一定在里面，一定在里面。
凤眠，你出来啊！敢做不敢当吗？可儿，出来！你要带我去哪儿？帮我救个人，事发紧急，冒犯了。将的功夫，他便被带到了城郊的一处庄园。九皇子，他没问题。怎么就没问题了？我有问题啊！问题是我一点医术都不会，就算空间里有些这个世界没有的药，在真正的大伤大病面前能管什么用啊？八哥今日遭人暗算，伤到了心肺，你可能救。你出去等我，我试试。我把八哥交给你，你一定要救他。我会尽我全力。凤眠比着葫芦画瓢，按照上次帮陆萧仪处理伤口时的方法，仔细冲洗伤口的位置，血一直在流，倒上去的药粉轻易就被冲散了。他咬咬牙，将所有的止血药都拿了出来，药一冲散便不要钱似的继续倒。就在只剩下最后一包药的时候，那汩汩不停的血竟肉眼可见的停了下来。做完这些，转身开门出去。怎么样，八皇子他的伤？血已经止住了，但是……九皇子，多亏凤小姐止住了血，不然怕是……那么深的伤口，凤小姐究竟是怎么做到的？我有个祖传的止血药方。原来如此啊！这是府里的丫鬟，怎挑得如此花枝招展？还是浅了吧？母亲，她不是丫鬟，是我和婉如前日刚收的义女，叫可儿。我跟老爷商量了一下，准备过几日就让可儿去老夫人院子里侍奉膝下。胡闹！我又不是没有孙女，却让个捡来的侍奉膝下。周氏啊，你这是安的什么心呐？棉儿呢？我是洪水猛兽不成？竟让你连近前都不敢啊！棉儿这些年好想你。这小贱人一口一个祖母，装得跟真的似的。呸！我几年没回凤府，你们是在这养狐狸了啊？透着一股子胡骚味儿。哼，等着吧，等我的可儿成了五皇子妃，不管是老贱人还是小贱人，都只有跪在我面前的份儿。周氏啊，府里钟馗一直都是你在管。回老夫人的话，这几年老爷越发的忙了，便将钟馗交到了妾身手上。管了就是管了，说那么多做什么呀？不过说到底，你也只是我凤府的一个妾。可现在我回来了，这钟馗的权是不是该交给我了呀？啊！祖母年迈，钟馗之事又最是累人，不如还让母亲继续替祖母分忧吧。啊！你算个什么东西啊？也敢对我指手画脚的？老夫人恕罪，可儿绝对没有对祖母不敬的意思。老夫人莫急，这些年得了老夫人的容恩，才能掌管府中钟馗。如今老夫人回来了，自然该交出来。明儿啊，你是凤府嫡女，这几个月呀，你就在我身边，帮着我打理凤府。祖母，棉儿记住了。祖母可是腰疼？是老毛病了。祖母，棉儿觉得祖母这腰病是腰肌劳损。棉儿遇到的那位高人曾教过我治腰病的药方，祖母试试。老夫人，这药透着一股子清凉，就是不知这薄薄的一层，可怎么服用呢？这药和平常服用的不一样，这是直接贴在身上的，祖母哪里疼便贴在哪里。胡闹！自古药都是喝下服用的，哪有贴在身上就能好的？二夫人急什么？祖母还没说话呢。我是担心老夫人的身体，到底安的什么心？管不管用的，让祖母试试不就知道了。不过片刻，敏儿这药真是太神了，贴上啊，只觉得清清凉凉的，没一会儿就不疼了。给你这药的高人，你可还能见到？那位高人性子不羁，他早已云游四海去了。哼，就是这么神奇，你说气不气人？那倒是可惜了，这个玉如意上书经文，是真正的吉祥护佑之物。明儿啊，我把它给你，你呀，
要好生收着。祖母，这太珍贵了，绵儿不敢要。这可是好东西，给你你便拿着。如此，绵儿便领了祖母的恩赐。你遇到奇人之后，被抹去了记忆一般。是这样的，祖母。绵儿啊，你老实告诉祖母，高人奇遇的事儿可是真的？确有其事。哎呀，8年了，我凤府终于有希望了。祖母此话何意？绵儿，你才是凤家的未来，你答应祖母，将来不管发生什么事儿，一定要护我们凤家安于无忧啊！祖母这是说的什么话？孙女身无长物，又是女子，如何能成为家族未来？绵儿啊，这玉如意是道空师傅嘱咐了，专门要交到你手里的，嘱咐你好好看着玉如意上的经文，说是与你有益。道空师傅是得道高僧，怎会认识绵儿？因我与他关系不错，他便破格替你算了一卦。凤眠心里更加震惊，会不会我的穿越根本不是意外，而是人为？如果是那样的话，那真的太可怕了。可儿，我终于见到你了，我明日便跟父亲提与你的亲事。你放心，我一定让他尽快去凤府提亲。成亲？谁要跟你成亲？我如今跟五皇子这样发展，将来可是要做皇子妃的人。月白哥哥，我也想与你永远在一起。伯父因为你与绵儿退亲的事儿，至今怒气未消。等我嫁给你之后，苛责亏待怕是也少不了的。再等等吧。有我在，谁也苛待不了你。我会尽快处理好父亲母亲对你的偏见。月白，伯母也有些事要跟你确定一下。伯母，有什么问题您尽管问，我对可儿是真心的。傻孩子，我看着你们一路走到现在，怎会不明白你对可儿的心是凤眠的事？凤眠跟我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我自是明白你的心意。当日你传来消息说杀了凤眠，可当时究竟是怎样的境况？那日我听说他把可儿逼得跳下悬崖，当晚便将他从凤府骗出，动手拧断了他的脖子。只是自从那次之后，凤眠身上多有异样。我且问你，可是亲眼看到他断了气？我记得很清楚，几乎将他的脖子拧碎了，也是千真万确看着他咽了气。他到底是怎么活下来的？没错，不止突然瘦了，人也狡诈了许多。你说这怎么可能？绵儿回来之后对我多次嘲讽挖苦，甚至还设计害我。他竟还敢害你，岂有此理！月白哥哥，我总觉得绵儿跟以前变得太多了，像是2个人一样。不管是什么原因，也不该叫你受这般委屈。她毕竟也算是我的女儿，我们母女自是不愿看她误入歧途，所以才来找你问清楚。月白，不若你就再去见她一面。伯母与凤眠半点瓜葛也不愿再有。月白哥哥，你就当是为了我，这件事若不解决，以后我怕是迟早遭了他的毒害呀。可儿，你放心，明天晚上我就去找他，定不会让你再受欺负。这件事就这么说定了，你明晚可千万想着去问。我最后再问你一遍，可是真的看到贼人进了明儿的院子？小皇子放心，若这院子里没有贼人，这丫头我自然会亲自处置。九皇子，奴婢说的都是真的，奴婢有10个胆子也不敢骗您呢。谁的丫头谁负责，若真是他诬陷明儿，相关的人一个也跑不了。九皇子说的极是，若真的查无对证，我自然也有责任。只要能搜院子，就不怕凤眠跑得了他的手心。因着今夜这些下人都是周婉如带来的，搜起来自然仔细。老爷，院子里只有2个丫头，并没有看到其他人。林月白明明已经进去了，怎么可能没搜出来呢？跪在地上的春喜脸色更是惨白的厉害。求九皇子饶命，不关奴婢的事，都是二夫人指使的。陆萧逸眼神是险，冷冷地看向周婉如。是你指使的？九皇子明鉴，妾身冤枉呀，是这丫头诬陷我。奴婢没有诬陷二夫人，这一切都是二夫人指使的。九皇子，妾身所言句句属实，
九皇子，贱内一向明理，想必是中了春喜毒计。可本王在搜院子之前便说了，如果院子里没有什么贼人，那丫头的命本王是要定了的。还有，她原本的主子，本王也一并不会放过。九皇子，这事儿宛如也是受了小人蒙蔽。哼，那本王的明儿就活该受此屈辱。他说着，手中不知何时竟多了一把软剑，直直地朝着春喜飞过去。大小姐姐，可怜那春喜竟就这么倒下去，咽了气。凤儿夫人，我且问你，今夜之事是不是你指使的？九皇子，妾真冤枉啊！那道沾了血的软鞭忽的一动，又是啪的一声巨响。周宛如又是一声惨叫。最后一次，今夜之事究竟是不是你所指使？九皇子的脾性，事不过三，是他的准则。凤不瑜一听，不由得心头惊骇，想到这儿，对九皇子磕头。九皇子，是宛如指使的。是妾身指使的，求九皇子饶了妾身吧。凤儿夫人，陷害嫡女，意图不轨，凤相，你该怎么处理？九皇子，这……棉儿啊，你说句话吧，如今只有你能救凤家了。今日便算了吧。既然你不喜欢，那便罢了。每次你来找我，做的都像个偷情的汉子般。听了他的话，陆萧仪脸色有些许不自然。父皇早上身体不适，太医诊治过后，原本已经好了，不想昨夜里病情却突然恶化，此刻人已经失去了意识，不知你可有什么办法？凤眠心里咯噔一声，其实我只是有些奇药，知晓一些医理，除此之外，并无半点医术。陆萧仪只点点头。我知道了。皇上什么症状，你能跟我说说吗？也许我能找出一些合适的药物。说完才意识到自己刚刚放了什么厥词，恨不能给自己2个巴掌。哎呀，看人也要分情况啊，懂不懂？找药，病的可是皇上，那么多太医都束手无策，你怎么就那么能？哪都有你呢？一开始就是头晕心悸，站不起来，至今还没醒。太医说，要是今晚醒不过来，怕就凶多吉少了。你能治吗？实不相瞒，这症状我有些耳熟，也确实有药，我也不能保证就能治好，只有一半的把握。药我可以给你，但我有一个要求。陆萧仪道：你说。你要跟我保证，不对任何人说起，尤其是皇上，我不想卷入宫廷争斗中。陆萧仪神色一顿，便点头应了。好。那你先出去一下，我配药的过程不能被任何人看到。再从实验室里出来，已经是1个时辰之后。凤眠将几个纸包递给陆萧仪，顿了顿，那个太剧烈的活动最好先不要做了。为何不想牵扯进宫廷争斗中？凤眠笑了笑，嫌麻烦。若是为了我呢？凤眠神色一震，不敢置信地看向他。你？哼，你可以慢慢想，我先进宫给父皇送药。我这是被告白了吗？是不是有点太草率了呀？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兹闻右相凤不瑜所收之义女苏可儿，娴熟大方，温良敦厚。今皇五子决心年已弱冠，是婚娶之时，当择贤女与配，未成佳人之美，特将苏可儿许配皇五子为王妃。待苏可儿及笄，则良辰完婚。钦此。苏可儿顿时面色狂喜，磕头道：臣女幸皇上恩典。敢问公公，圣上为何突然下旨给我们可儿赐婚呢？如公公收了钱，笑道：
老夫人，这可是五皇子亲自跟皇上要来的婚约，您就不要担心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五皇子怎会突然跟可儿求亲呢？凤不于没回答，却是直接看向苏可儿。可儿，你昨夜可是往宫里送了一剂良药？什么良药？女儿昨夜很早就睡下了，怎么会半夜出府呢？凤不于皱起眉来。竟是没送，那宫人怎会说是你？这人是真的豁得出去啊！你与宫中人又不熟，怎会无端牵扯进这里面来啊？若说是可儿送了药，这倒还说得过去，可她没送。他顿了顿，突然看向凤眠。眠儿，你昨夜……女儿昨夜吃过饭便睡下了。苏可儿脸色羞红。五皇子厚爱，可儿真是惶恐。五皇子是皇后所生，可儿能攀上这样一门亲事，也是不错的。如今可儿被赐婚，过2日进宫，老夫人您看着是不是该再给可儿备些首饰？老夫人点点头。你说的有理，回头我让徐婆子把我那套纯金镶宝石的头面拿出来，给可儿撑撑门面。苏可儿柔婉行礼。孙女儿谢过祖母。是绵儿啊，你这孩子怎么消瘦成这样了？快过来，让本宫看看。娘娘有所不知，上次臣妾奉命去相府给她送请柬的时候，这丫头就瘦了不少呢。好好的小团子，怎的就皮包骨了？本宫还是喜欢你原先的样子。他这一副可惜的口吻，是认真的吗？胖一些虽可爱，但身体总是不健康的，总归是瘦些才好看的。难得你这孩子还有开窍的一天。都说女为悦己者容，可是心中有了喜欢的男孩子啊。什么喜欢的男子？娘娘又打趣绵儿，人家才14岁，哪里懂得那么多呢？娘娘急什么？还怕有人抢走了你的好儿媳不成？你没有儿子，哪里懂这些啊？本宫是真喜欢绵儿这丫头，还指望着往后她能尽释身前呢。娘娘不必担心，这普天之下，谁敢跟您争人呢？况且五皇子一表人才，鹏程浩荡，这世间哪有女子不为之倾心的呢？说的倒也是，绵儿，你觉得呢？绵儿自然愿意孝顺娘娘，一直在娘娘跟前当个小丫头，也无怨无悔。正好，绵儿伺候皇后娘娘，可儿伺候五皇子哥哥，爹爹一定开心死了。可儿是谁？可儿是绵儿的妹妹啊，爹爹前阵子刚认了她当义女，上次在府里，五皇子哥哥还抱她了呢。就有这种事儿？娘娘切莫往心里去，当时事出突然，又情况紧急，五殿下只是人心相助而已。这些把戏我岂会不懂？一个小小的义女而已，也敢动这样的心思？就在这时，一位穿着宫服的婢女走进来。娘娘，御膳房那边传来话，说宣饼出锅了，现在端上来吗？瞧本宫这记性，就把这事儿给忘了。快端上来，让各位夫人和绵儿都尝尝。娘娘，这宣饼可有来头？怎得如此兴师动众的？皇后笑得一脸神秘。这宣饼和咱们平日里吃的那些那可不一样，一会儿端上来你们尝尝就知道了。不过片刻，几个宫女便端着托盘鱼贯而入，凤眠却看得心口猛跳，这怎么看起来那么像前世火遍某红书的舒芙蕾啊？空气中传来隐隐的香甜，这是黄油的香气。几位夫人大为惊奇。哎呀，这是什么点心啊？竟像个生肉一般弹软晃动，怎的比作生肉这般不堪？依臣妾看，这可不就是天上的云朵吗？
果真如娘娘所说，未入口先闻其香。入口绵软香甜，比我从前吃过的所有点心都好吃。凤眠也跟风咬了一口，这玩意儿就跟他前世吃过的舒芙蕾一模一样的。有可能吗？这可是比现代落后几千年的时代啊，还是个在历史课本上查都查不到的朝代，竟然有人能做出舒芙蕾，还有黄油，是巧合还是另有原因？宫里的规矩是菜不过3口，唯独凤眠一口一口的全吃完了。哎呀，你这孩子这般贪嘴，也就是在自家人面前出去可不能这样啊。皇后娘娘待绵儿如亲生女儿，平波侯夫人又是绵儿姨母，都是一家人，绵儿才敢这般大胆。娘娘用北英国的点心招待了绵儿，绵儿也不好白吃白喝的。恰好来之前，祖母也给绵儿准备了贺礼，就当谢娘娘和各位夫人的一点心意吧。凤眠将檀木盒子呈给皇后跟前的剑士。娘娘，绵儿前些日子偶遇了一位世外高人，特地跟他求了抵抗衰老的奇效膏，据说坚持使用能让外貌停止在这一刻，不再衰老。娘娘天生丽质，用起来定能锦上添花。皇后一听，眼睛都直了。就这么几样东西，便可以让本宫不再衰老？娘娘放心，这些东西不光可以抵抗衰老，还可以美白细腻皮肤，且对脸没有任何伤害。她上前将那几个瓶子一一拿起来，解释用法。皇后听得心潮澎湃，敏儿有心了，今夜本宫便试试。若真如你说的那般好用，本宫一定重重有赏。接下来，凤眠又给在场的各位夫人每人送了一支口红。平伯侯夫人便问道：绵儿，此为何物？姨母，这是口膏。口膏？这下就连皇后都露出了惊讶神色。是用在唇上的口膏？可是口膏不是都装在瓷罐里的吗？这也是我从那位世外高人的手中讨过来的好物件。他3两下便将口红膏体转了出来。姨母只需要在用的时候这样拧开，便可以直接涂抹在嘴唇上。大家一听，纷纷拿着手里的口红尝试，几位夫人皆是惊奇又欢喜，一时间连皇后都看得有些羡慕起来。唉，可惜了，这般珍奇之物，本宫却无福消受。他这话一说，几位夫人脸上纷纷露出惶恐之色。是啊，凤眠送给他们一人一支口膏，却唯独没有给皇后啊。对啊，没有皇后娘娘的口膏，可是绵儿没有了呢。对了，绵儿怎么忘了呢？可儿那里还有口膏呢。几位夫人也纷纷松了口气。希望娘娘千万不要怪绵儿。刚刚绵儿才想起来，前几日可儿见我那里有口膏，便讨去了几根，说是承蒙娘娘厚爱，想呈送给皇后娘娘做贺礼。想来一会儿她便拿来了。皇后听了这话，又露出了笑来。你们姐妹俩倒是有心了，不过本宫从未见过你家这个义女，谈何厚爱呢？凤眠眼中金光一闪，面上却做出疑惑不解的样子。娘娘为何这样说？五皇子哥哥亲自向皇上请了旨，说等可儿一过及笄，便要娶她过门。这样一来，可儿与娘娘便是一家人了，自然要想着孝敬娘娘呀。你说什么？决心请旨娶那个义女？这不可能。那既然如此，就怪不得她搅浑这一池水了。就是不知道苏可儿有没有本事逃过自己给她挖的这个大坑了。宫门大开，苏可儿才终于得以随着一众女眷入宫。有些人呐，就是没见过世面，瞧瞧那样子，看到好东西都移不开眼了。要不人都说不见世面就上不得台面呢，真是丢了凤大人的脸。嘿，你同那种人说个什么劲儿啊？他懂什么叫尊贵吗？我看你也是白费口舌，没瞧着人家直瞪你吗？你们算什么东西啊？也敢在我面前放肆？我是皇上亲赐的五皇子妃，只等及笄礼仪过便嫁过去。
你们竟敢对我这般造次，不想要命了？哈，五皇子妃就你，说出去也不怕笑掉别人大牙？我还没见过这么不要脸的人呢，还没出阁就整天把出嫁挂在嘴边，真是市井小民嘴脸。你们……苏可儿气急，哼，还真当是什么烈性女儿呢，这点骨气都没有。咱别理她了，哎，走吧，先去给皇后娘娘请安去。两人说着扭头就走。苏可儿面色不善地看着白鸽，你还想干什么？没有看到他们已经走了吗？我告诉你，我可不是好欺负的。你误会了，我留下来只是想替他们跟你道个歉。你与五皇子有婚约在身，身份尊贵，切莫气伤了身子。苏可儿一听这话，脑袋不自觉地昂了昂。你放心，我自有眼量。五皇子身份尊贵，我就与他系在了一起，自是不会丢了他的气度。既如此，那我们便一同去长春宫给皇后请安吧。却不料苏可儿听了他的话，竟神色迟疑起来。怎么了？苏可儿反复咬牙，才将那难以启齿的话说出来。我只是个义女，未经皇后召见，没有资格主动去请安呀。白鸽讶异挑眉，她是嫡女，自是没料到苏可儿还会面临如此窘迫之事。你先去吧，待我得到召见，我们再会合。那我便陪你一起等吧。苏可儿有些不敢相信，你陪我？反正长春宫也没有什么稀奇的，早点去还是晚点去并无差别。苏可儿听得心头一暖。好，那我们一起等。白鸽依旧笑着，只是眼底露出些嘲讽。你知道这宫里最尊贵的嫔妃是谁吗？是谁啊？这宫里啊，有个宁妃，是皇上的青梅竹马，你听说过吗？苏可儿点头。宁妃我倒是听过，前阵子我还在府里见到过，她便是那最尊贵的妃嫔。并不是，宁妃虽得皇上宠爱，却深居简出，谈不上多尊贵。我说的这个比皇后娘娘还尊贵呢。一个妃子怎么可能比皇后娘娘还尊贵？你不是在骗我吧？我骗你干什么？是真的。文嫔娘娘你知道吗？因为长得眉目如画，很得圣上喜爱，比这皇后还要尊贵风光呢。苏可儿一听，眼都亮了。皇后她见不到，但是一个嫔妃，她若是想见的话，还是办得到的。那她若是讨好了文嫔娘娘，以后就连凤捕鱼都得求着她了。哦，竟然是这样啊！今日我真是长见识了。对了，她在哪个宫住啊？文嫔娘娘在永乐宫，我记得好像沿着这条路一直往前，拐个弯就到了。苏可儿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就在这时，小路的拐角处走来一位身着淡粉宫装的女子。长芬姐姐怎的来了？低声，这是皇后娘娘身边的大宫女长芬姐姐。长芬姐姐，白小姐怎的没与他们一同去长春宫啊？皇后娘娘刚刚还问起小姐了呢。叫皇后娘娘挂念了，我一会儿便过去。你是凤府义女苏可儿？不错，我正是凤府的二小姐。这般眼皮子浅，又上蹿下跳麻雀似的市井女子，竟你妄想做五皇子妃？皇后娘娘让你去长春宫见她。皇后娘娘召见我了？想必是因为自己与五皇子的婚约，皇后娘娘才提前召见的。既如此，就麻烦长芬姐姐带路了。请吧。她在前面引路，苏可儿和白鸽跟在后面。宫，陈仙元和马莺莺分别给皇后献了贺礼，皇后只看了一眼，便让人收起来了。就在这时，皇后的贴身宫女长芬走了进来。让她进来。苏可儿款款走进来，她走到皇后面前，跪了下去。臣女给皇后娘娘请安。皇后本就对苏可儿印象极差，此刻见她故作娇柔、惺惺作态的样子，更是心生厌恶。这桩婚事势必要解决掉。你便是凤家新收的义女？
回皇后娘娘的话，臣女正是。大胆！本次中秋大宴的名单邀的是从3品以上的官家嫡女与正室夫人，本宫记得并没有给你请柬吧？说，你擅闯皇宫，究竟意欲何为？娘娘，臣女没有啊，臣女。皇后不是五皇子的生母吗？我已经被许配给五皇子了，怎的皇后就一点面子都不给呢？苏可儿心中焦灼不已，又急又怕。这个怎么办啊？他殷切的目光投向凤眠，面对苏可儿求救一般的眼神儿。娘娘息怒，是府里的二夫人做主，让可儿随着我一同进宫的，这真的不关可儿的事儿。二夫人？不错，正是府里的二夫人周氏做主，让我们姐妹俩一同前来。这小小一女背后，竟然还有人给她做主。这样一想，皇后的眼神便冷了许多。二夫人，本宫可没听说凤大人又娶妻了。回娘娘的话，不是妻，是妾。哼，笑话，一个妾室竟也做得了后院的主，将个假麻雀当成真凤凰养，说出去也不怕笑掉别人大牙。妾室不帮我就算了，说的这是什么话？这人想什么呢？帮你？别人害你的时候我没有跟着踩两脚，都算是仁至义尽了好吗？凤府一女擅闯皇宫，意图不轨，来人呐，把这女子给本宫拿下，关进刑部大牢。苏可儿瞬间吓得脸都白了，她要是进去了，恐怕就别想再出来了。娘娘饶命啊！娘娘，这件事说到底都是二夫人的错，与可儿无关。绵儿听说可儿这次为了给娘娘准备贺礼，费了许多周折呢，饶了她这一次吧。皇后娘娘，饶了可儿吧。既是一片赤诚，本宫就饶了你这一次。娘娘，这是可儿的贺礼。皇后嘴角带了笑意，你擅闯皇宫，便是皇上来了也不能善了。今日本宫念你初犯，便不与你计较那些。他的声音在盒子打开的那一瞬间戛然而止。放肆！这是些什么东西？你竟然这样侮辱本宫，我看你是活腻了。他一把将盒子挥到地上。不，这不可能，这些东西明明是母亲放在凤眠盒子里的。娘娘息怒，这些东西根本就不是可儿给娘娘准备的贺礼，是被人替换了，请皇后娘娘明鉴。陷害你？你倒是说说，谁会陷害你？娘娘，是凤眠，是他换了臣女盒子里的贺礼，求娘娘一定要为……闭嘴！你自己胡作非为，竟还敢陷害绵儿！可儿，你在说什么呀？我怎么会换掉你的贺礼，这样害你呢？你怎么能怀疑我呢？凤眠怎能如此无耻呢？无耻本耻眨了眨眼，一派无辜。凤家一女，你还要胡闹到什么时候？还诬陷绵儿偷窃，本宫罚你去青山寺祈福1个月。娘娘，可儿是冤枉的。还敢顶嘴？你是想让本宫现在就下令将你赶出宫门是不是？臣女不敢，谢皇后娘娘恩典。谁说可儿没准备珍贵贺礼的？她不过是落在本王这里罢了。绝心，你来掺和什么？这女人心术不正，你给我离她远一点。母后，您误会可儿了，她真的为您准备了一套非常用心的贺礼，只是先前放在儿臣这里了，儿臣特地送过来。母亲，可儿费了很大的劲儿才弄到了一套，拿来送给您的。没想到苏小姐竟然如此用心，这般贺礼真将我们的贺礼比得一文不值啊！你有心了，娘娘喜欢就好。母后，前面大宴马上就要开始了，也是请母后和各位夫人们早些过去。你说的正是，我们正打算过去呢。刚刚在皇后那里，你们没出什么岔子吧？父亲放心，一切都是顺利的。五皇子他还替女儿给皇后娘娘送了一套十分珍贵的沐浴3件套，
娘娘十分高兴。可儿说的不错，皇后娘娘很喜欢她，还说希望她能去青山寺祈福1个月呢。去青山寺祈福，还去1个月？可儿，这是怎么回事？父亲，皇后娘娘心怀慈悲，可儿感同身受，所以愿意去青山寺祈福1个月，也是对娘娘的尊敬。绵儿，是这么回事吗？她说是，那就是吧。绵在哪里？皇上，绵儿在。这幅画是你送的？回皇上的话，绵儿没送过。礼部上写的清清楚楚，这幅画就是你送来的。今日中秋大宴，你送这么一幅画给朕，说意欲何为？皇上，可这画确实不是，不知可否将这画给绵儿看看？捡起那幅画，缓缓展开，细细看去，却并没有看出什么异样。亮天居士是什么人？这张印究竟哪里不对？皇上，这怎么可能啊？绵儿她就是有天大的胆子，也不敢拿前朝皇帝的书画来献给皇上呀。他拿孝尊帝的画来送给朕，朕看他是想造反。皇上，前殿贺礼一般都是王公大臣送的，绵儿再愚蠢也不可能把这样一幅画送到前殿来，所以我想请记录礼单部的公关过来，亲自指认究竟是不是我送的这幅画。你既然送这种东西给皇上，肯定是做了万全的准备吧？还不知道你收买了谁送的呢？公关能认出你来才怪呢。哼，凤鸣，我看你这次怎么办？送前朝皇帝的画给皇上，怎么也够砍头的了。所有人都以为凤眠这次在劫难逃了。父皇，这画是我送的。没关系，就算是九皇子出面又如何？这可是前朝皇帝的画。你说这画是你送的？不错。萧姨这孩子有心了，难得他有这份心。来人呐，赏！这父子俩简直是胡作非为啊！九皇子，刚刚宁妃娘娘兴起，非要摔花盆，不小心把手割到了。宁妃娘娘怎么会突然摔花盆呢？娘娘说那花盆是皇上送来的，她看着碍眼，摔了一个，觉得响声还挺好听，就一个一个都摔了。她伤得重不重？说实话。不算重，只是食指上划了个小口子，连血都没出。八皇子听到信儿已经赶过去了，但是娘娘她……陆萧仪咬牙，她怎么？娘娘说让奴才把她的伤口描述得无比严重，一定要把您请过去，还说最好把她儿媳妇也带过去。什么儿媳妇不儿媳妇的？没瘾的事，让他别乱说，把人吓到了怎么办？唉，我过去一趟，你起来吧。娘娘说，要是儿媳妇带不去，您也不用去了。我先去母妃那里看一下，你在这里等我，最多1炷香我便回来，可好？你先去吧，不用管我，我在这等你一会儿就是了。在他闲得开始数树上的树皮的时候，突然感觉到身后一股寒气，瞬时回头，不想竟看到了七皇子陆修德。他隔着几步远站在那儿，眼神赤裸裸地打量着他。没想到在这儿碰上七皇子了。他的目光让凤眠察觉到一丝危险，手搭在拇指上，随时准备掏出麻醉枪。听说陆雅玲的伤是你治好的？从没听说过你还会医术，真是深藏不露啊。七皇子过誉了。哼，赞誉？不，你错了，我是在怪你，你碍了我的事。他陆雅玲该死，我难得那个得手，却被你坏了大事。你知道你给我添了多少麻烦吗？七皇子的话莲儿不懂，莲儿只知道八皇子伤重，如果不救治就没命了。
这么说，你是铁了心站到老八老九那边了？哼，那我就没有留着你这条命的必要了。凤鸣心头一紧，七皇子这是想提前杀了他，以绝后患。他飞快地按动麻醉枪，瞬时一根银针扎入了陆修德的后背。陆修德的眼神中射出阴狠的光。老九，又是老九。他没有机会再多想，很快便倒在了地上。你回来了？回来了。回到府里，苏可儿已经回来了。老夫人，您就放心吧，可儿能出什么岔子？这不是好好的吗？而且还和七皇子说上了话，这是天大的好事儿啊！哎，没出差错就好。我这把老骨头啊，已经经不起下了。哎，年儿到现在还不回来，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儿。可儿也很担心他，也不知道是不是惹了什么祸。哎呦，佛祖保佑啊！绵儿可千万别出什么差错。凤眠嘴角微微扬起，苏可儿想趁他不在给他泼脏水，那也要看他有没有这个本事。祖母，您又在说绵儿什么呀？妍儿，你回来了呀？皇上把你留下，是不是问你话了？什么祸事儿啊？妍儿，你是不是在宫里闯祸了？祖母，绵儿进宫这么多回，要是真的惹了祸事，绵儿还能回来吗？那可儿说的文嫔娘娘是怎么回事儿啊？只是个误会罢了。可儿，你什么时候换的衣裳？今日在大殿之上，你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脱衣搔痒，害皇上震怒，可把我吓坏了。脱衣？脱什么衣呀？到底是怎么回事儿？皇上真的震怒了？你是当姐姐的，怎能如此编排自己的妹妹？这种话也是可以胡说的吗？二夫人，我有没有胡说？你问问他不就知道了。妍儿，什么脱衣搔痒啊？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呀？哪里惹皇上震怒了？不承认，想稀里糊涂糊弄过去，也许是我记错了吧。哎呀，你这孩子啊，这种话也是能胡说的吗？绵儿知道了，祖母可别生气，气坏了身子就不好了。可儿是姐妹，这还当着我与老夫人的面，你就敢这么胡说八道？要是她不在，我们听信了你的话，可儿以后的名声就全被你给毁了。绵儿怎的能对自己的姐妹这样恶意编排？二夫人想怎么样啊？苏可儿冲她摇摇头。钟婉如心中不忿，却也知道这个女儿是个沉稳的性子。我作为你的继母，如今你竟做出这种事来，不如你就抄写100遍女诫，好好明白一下其中的道理吧。他原本想揪着这个事儿把凤眠赶出府去的，如今只让他抄写女诫，是便宜他了。他正要开口，就看到外面跑进来一个小厮。老夫人、二夫人，2位小姐，老爷请你们去前厅，宫里来人了。你们姐妹俩刚回来，宫里就来人了，也不知道是好事还是坏事。老夫人，您放心吧，可儿一向乖巧，就算有事儿，想必也是绵儿在宫里胡作非为惹出来的。老夫人带着众人来到前厅，不知皇后娘娘带的什么口谕啊？哪位是凤二小姐？我是。皇后有口谕要传给你，跪下听旨吧。这贱丫头得意什么？不就是不用下跪吗？皇后是五皇子的生母，如今这口谕一定是赏赐可儿的。我的可儿将来可是要做皇后的人。皇后娘娘口谕，凤家二小姐今日在长春宫摔碎贺礼，德行有亏，品性败坏，本宫罚她去青山寺思过1个月，即日便去，不得有误。为什么口谕会传到府中？当时我被皇后为难，五皇子不是都出面帮我了吗？哎，不争气的东西，不是说在宫中一切都好吗？一切都好，皇后娘娘怎么会让你去青山寺思过？你要害死我们凤家吗？我没有。母亲您怎么了？皇后娘娘到底为何会对你责罚？在宫里发生了什么？苏可儿哽咽着，将宫里发生的事儿一一道来。
这个小贱人真是邪门了。母亲，这个贱人绝对不能留了，我们要尽快把他解决了。我又何尝不明白这个道理？原以为这次进宫定能叫他有去无回，没想到还是叫他逃脱了。屏风后，一个高大的男人姿态放松地站在那儿，凤眠的脚步猛地顿住，似乎是很欣赏凤眠此刻的震惊。陆修德无声地对他抛了个飞吻。这男人以为他是什么香饽饽吗？还飞吻，我都要吐了。七皇子大驾光临，有失远迎。只不过七皇子不去见父亲，不走正门，从窗户里爬到我的闺房，不太合适吧？怎么，你这闺房老九爬的，他的侍卫爬的，本王就爬不得吗？这人竟然什么都知道，难道是一直在监视着凤府？原来堂堂七皇子也有探究女儿家隐私的癖好，这话传出去，恐怕对七皇子的名声不太好。名声？本王何曾有过什么名声啊？你到底想干什么？你不是凤眠吧？你是谁？七皇子这是什么意思啊？我不是凤眠，是在说笑吗？凤眠是个人尽皆知的胖子，从未练过任何武功，而且单纯到愚蠢，你与他差别太多。七皇子真是爱开玩笑，难道人笨了这么多年，受了那么多欺负，吃了那么多苦，还不能变得聪明一些吗？七皇子，我的改变也没有那么不可思议吧？管这个凤眠究竟是不是原来那个，但是挡了他的路。陆修德的眼中涌上杀意，他蓦地动手，直直朝着凤眠的面门扑去，杀意尽显。凤眠也不是傻子，他早就察觉到了陆修德的杀意，只能先逃进空间里面争取时间。陆修德的动作打空，他不敢置信地看着四周。这不可能，就算是轻功，也绝对不可能这么快。而凤眠在实验室里喘了一口气，计算着空间与时间。下一秒，突然出现在陆修德的背后。陆修德看到凤眠站在他身后，抬起手，便莫名其妙地晕了过去。凤眠见人倒了，这才松了口气。他不想要陆修德的命，只想让陆修德把今日来过凤府的事情彻底忘记。注射完神经毒素之后再醒来，就会忘记刚刚的事儿。凤鸣将人暂时先丢进了实验室空间。他出去之后，一个身影从窗户后面慢慢的走出来。刚刚是我的错觉吗？他又抓着七哥又瞬间消失，再出现的时候却没有七哥的影子。明儿他是人是鬼呀？明儿将七哥不知道藏到了哪儿，七哥那边他得替明儿收好尾巴，不能让七哥的人找到这儿来。凤眠回到房间，一头栽倒在床上，沉沉的睡了过去。凤眠第二天醒的时候已经是下午。怎么了？小姐，她怀孕了，听大夫说从脉象上看还有可能是个男孩。老爷和老夫人都高兴坏了，她这样的人有什么资格生孩子？周婉如怀孕了，而且还诊断出来是男孩子，这怎么可能？你在这哭是没用的，走，我带你去看看。不管周婉如这次怀孕是真是假，不管是凤不瑜和老夫人，都对这个所谓的儿子欣喜若狂。你刚怀上，最是容易生变故的时候，平常一定要多注意，多休息。你安心养胎就是了。老夫人的话妾身都记下了，妾身一定会好好养胎的，就算拼着这条命也要给凤家传宗接代。你可有哪里觉得不舒服？还想不想喝水？你肚子里是我的儿子，就是将来凤府的嫡长子。老爷，您可千万别这么说，但妾身只是个妾，嫡长子这话是万万不能说的。我凤家的儿子怎能出身不正啊？这绝对不行！你把周氏扶正了吧？不瞒母亲，儿子正有此意。看来周婉如想借着怀孕的事儿，成为凤府真真正正的当家主母。祖母，父亲，明儿一早就听到二夫人怀孕，还是个男胎的消息，这可是个大喜事啊！咱们府里好久没有过这么好的消息了。你这话说的倒是有理。咱们府里是许久都没有这样的好消息了，我还真想大办一场。
祖母急什么？等弟弟生下来，咱们好好办个满月酒，不就好了？这样啊，最好。此刻正捧着刚拿回来的几千两银票，数得不亦乐乎。玉牙突然从外面进来：“小姐，外面好像出事儿了。”“怎么回事？”“好像是林家的公子在府门口闹起来了。”“走，咱们去看看热闹。”如果他没猜错的话，这一波恐怕是苏木儿的杰作。凤府门口，林月白一身酒气：“可儿，可儿，你出来给我把话说清楚。他们说你要嫁给五皇子，那我呢？你不是说要跟我一生一世的吗？你不能说话不算话。”“放肆，放肆！一个什么东西也敢在我堂堂右相府撒泼！来人呐，给我把他赶出去！”这人多可怜呐！凤府难道不需要给他一个说法吗？就是啊，要是凤儿小姐没做过，那就把她叫出来跟人家对峙啊！这几句话一时间惹起来了许多百姓，纷纷点头。你是谁？你可知你说的凤府二小姐已被皇上亲自赐婚给五皇子了？竟敢在这乱嚼舌根，不怕被割了舌头吗？我侮辱他，我乱嚼舌根，我泼脏水，你敢把苏可儿叫出来对峙吗？我当初为了她做了多少事儿，你敢问问她吗？老夫人，您怎么还亲自出来了？这么点芝麻绿豆的小事儿，哪里值得您亲自劳驾呀？有人敢在凤府门前侮辱凤家小姐的清白，我非要看看究竟是安的什么心。哎呦，林公子，你怎么会在这儿？这位就是林公子，当初跟咱们明儿定了亲，后面又退亲的那位。他这样一解释，老夫人更笃定了林月白就是来泼脏水的。求娶不成就来我凤府闹事吗？求娶凤眠？哼，笑话！我林月白会喜欢那般恶毒粗俗之人？从始至终，我爱的只有可儿一个人。实不相瞒，我与她已经有了夫妻之实，所以她绝对不能嫁给五皇子。林公子，明儿与你退亲本是你林家不对，你怎能这样往我凤家小姐身上泼脏水？无中生有，实在可恨。他一口一个明儿，诚心要把众人的注意力从苏可儿的名字上扯到凤眠头上。姨母，你和可儿当初利用我的时候说的可不是这些话吧？如今你们攀上了高枝，就想将我一脚踢开，做梦！哼，凤老夫人，恐怕你还不知道吧？你这位儿媳妇儿是你儿子从人家那里抢来的，我叫她姨母，可不是随便乱叫的。此话一出，众人哗然，什么意思啊？林公子，你不甘心被退婚，我可以理解，可你这样接二连三的往我们身上泼脏水，实在是太过分了。我与你唯一的接触，便是在明儿与你订婚的时候，你口口声声叫我姨母，可我与你从未有半点关系。林公子，说出来的话可是要负责任的。你是城郊烧饼铺子老板苏成忠的发妻，你放心，我说的话我负责任。凤老夫人，你若是不信，那就让人去查，但凡我有一个字说的不对，我愿当场死在这儿。今日苏可儿要么答应嫁给他，要么大家玉石俱焚。周氏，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老夫人，妾身与他根本就没有见过几次面，至于他说的什么苏家，妾身更是不知，只知可儿出身苏家，但是与苏家并无来往。老夫人若不信，尽可派人去查。夫若真出了丑事，在这大庭广众下，损的也是凤府的面子。就算周氏真的不结，那也应该等凤不鱼回来之后，关起门来好好调查。想到这儿，他正要松口，不用特地派人去调查，问我就可以呀。母亲，来人不是别人，正是苏木儿。木儿怎么会在这儿？这位小姐，不知你是谁，为何竟叫我母亲？又对我们凤家的事儿有什么资格智慧？你带着姐姐嫁入凤家，却对我不闻不问。母亲，为何同样是你的女儿，你需要如此对待我？小姑娘，
话可不能乱说，让你生母听到这种话，岂不是要伤心呢？这位小姐，我与你素不相识，你认我当母亲，无非就是为了凤府的富贵。但是凤府大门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进的，你还是回去吧。他的母亲不光不要他，还侮辱他，那么也就不需要再留什么情面了。我是城郊苏家烧饼铺的二女儿，这位就是我的生母周婉如，我还有个姐姐叫苏可儿，就是她。凤朗夫人，我说的话句句属实。周婉如为了嫁进凤府，抛夫弃女，凤府还容得下吗？正当老夫人左右为难之际，木儿，你在干什么？父亲，您怎么来了？你在这儿胡说八道些什么？还不快跟我回家！父亲，女儿并没有胡说八道。父亲这口气，您真的能咽得下去吗？凤府二夫人是什么人物？也是你能编排的吗？可儿被凤府收为义女，入了凤老爷和凤夫人的眼，你不能因为嫉妒可儿就编出这种胡话来，你让别人怎么看我们苏家？父亲，你怎能如此说？凤老夫人、二夫人，草民没有教育好女儿，让她在这里胡说八道，污了凤府和二夫人的名声。草民在这里给你们请罪了。父亲，你为什么要这么卑微？明明是他抛夫弃女，贪图富贵，为什么你不揭穿他？是他对不起我们。木儿，跪下，给凤老夫人和凤二夫人道歉。我不，他不配。苏承忠气得直接甩了他一巴掌。你打我，你为了护他，你打我。木儿，凤老夫人、凤二夫人，木儿年幼无知，一时糊涂，希望你们不要追究她的责任。不过是个误会，念在苏木儿年纪小，她姐姐可儿又是我们凤府认下的义女，这件事儿就先这样吧。多谢凤老夫人，多谢凤二夫人。姨父，这就是你的处世之道嘛？就算他都那样对你了，你还不忍心苛待？可她不过是个贪图享乐的恶毒女人罢了，你值吗？老夫人，这番闹剧也该结束了，再这么下去，人家看的是我们凤府的笑话。以切身所见，不如把他赶出去吧。他这般侮辱我们凤家，我们又何必给他留什么颜面？可儿，你还记得这个吗？林月白竟然当着大庭广众将这肚兜拿了出来。林公子，你怎能当众拿出这种有辱斯文的物件？我与你素不相识，你这般污蔑我，是不是太过分了？素不相识？凤二小姐和林公子素不相识？好像不是吧？林公子曾经当众说过，他喜欢的人只有凤二小姐一个呀。对对对，我也记得，曾经和林公子情深意浓，当时凤大小姐也在呀。许多百姓都对当初的情形记忆犹新。这可怪不得我，要怪就怪当初苏可儿太过狂妄，从没想遮掩过她想抢走林月白的野心。可儿，我只问你，你到底是不是真的要与我了断？林公子说笑了，没有开始，哪来的了断？好，既然这样，你就别怪我不顾当初的情谊了。凤老夫人，林家二子林月白今日在这里正式求娶凤府二小姐为妻。月白混账，没有耐住冲动，轻薄了凤二小姐，不忍凤二小姐受委屈，特来求娶，希望老夫人成全。你胡说什么？什么时候与你怎能这般侮辱于我？我是不是胡说，老夫人一验便知。月白虽然混账，但是对凤二小姐自问细心呵护。她右肩有一颗红痣，右骨处有一条半尺见方的疤痕，是她幼年不小心摔伤的。她的后背偏下处有一……话还没有说完，苏可儿突然猛地打了他一巴掌。他知道自己不应该在这个时候动手，这无异于承认。林月白，你混账！你怎么能这样侮辱我？我有没有侮辱你，查一查就知道了。如果你真的清白，守身如玉，没做一点出格的事儿，那你身上的特征与我说的一定不一致。周婉如知道，若任事情这样发展下去，可儿就完了。把这个破皮无赖给我赶出去！家丁们闻言都抄起家伙上前，往林月白身上招呼。
怎么又来了？几日不见，有些想你了。对了，那个粮食的事，我觉得应该有办法。你说的粮食是这个？因为才种下去几天，所以还很小。但是假以时日，这些小东西能长成差不多跟你的脚那么大吧，长成那样的粮食可以吃，当馒头吃，在锅里蒸一下就可以，味道甘甜软糯。到那时，江陵的灾民就不会饿肚子了。这东西能长那么大，而且不是长在地上，而是长在地下。这种食物叫地瓜，也叫红薯，而且这地瓜不怕干旱，等到旱情过去，再种上百姓爱种的粮食即可。若真是如此，那灾民们就有救了。这一株我便发带回去，在田里种植试一下。如果果真如你所说，那你将是我北顺的大功臣。我就是觉得百姓没饭吃，流离失所，太可怜了。也不是为了那点功劳。这样神奇的植株，我见所未见。你是从哪里得到的？以前顽皮去山上玩的时候偶然发现的。陆萧仪发现自己已经开始适应凤眠的胡说八道了。对了，七哥是不是在你这儿？妈的，我把陆修德丢进实验室之后就忘了。七皇子不见了，关我什么事呢？我只是个普通的官家小姐，手无缚鸡之力，我能有什么坏心思呢？你一个皇子，整天都无所事事的吗？秧子都给你了，你还不赶紧回去试试？好，那我便先回去了。建阳，你留在这里，以防万一。凤鸣回到房间，认命的闪身进入了实验室。他将七皇子从实验室里拎了出来。县央，你把屋子里那人给我解决了，就可以回你主子那里去了。七皇子？对，是他，你把他丢到他该去的地方吧。七皇子武功那么高，他是怎么把人制服的？当下一言不发，拎麻袋一般拎起地上的男人，便迅速离开了。入夜，老爷，都怪妾身，让凤府都跟着蒙羞了。那苏承忠竟然为了心中那一丝不甘，联合林月白直接捅破这件事，还羞辱可儿的清白。这怎么能怪你呢？连我都没有想到，林月白那混账竟然为了报复凤家，做出偷看可儿洗澡这样的事儿来。看来我对林家还是太仁慈了。老爷一向宅心仁厚，若不是妾身，凤府也不至于被人看这样的笑话。婉如，别这样说。当初你与他分开的时候，他明明答应了，对你的过往只字不提，要怪也应该怪他，不怪你。你与我真心相爱，早与他没有了感情，你没有对不起谁。周婉如感动的眼泪直往下掉。只要凤不瑜相信我，就算老夫人再怀疑又能够怎么样？婉如，我知道可儿是你的心头肉，如今可儿又被泼了这样的脏水，不管怎么说，让她去青山寺避一避，百利而无一害。老爷，妾身都听你的。你别胡思乱想了，可儿1个月之后回来，还是皇上亲赐的五皇子妃。如今你紧要就是要保护好你肚子里的孩子。老爷放心，妾身不会大意的。凤相，凤府二小姐的事儿，你是不是应该给本王一个交代？五皇子，可儿的事儿完全是那贱民无中生有，可儿一向乖巧，绝不会做出那种事来的。本王自然知道，凤府家教甚严，但是如今京都百姓都在议论，本王相信他的清白，可旁人不信呐。最近本王在百姓间的拥戴都少了许多，你说该如何弥补本王的损失？他在官场多年，又怎会不懂五皇子的意思啊？无非是跟他要钱罢了。五皇子，臣正好刚得了些好物，等过2天就送到府上去，让五皇子把玩。五皇子，如今想要挽回在百姓中的口碑和拥戴，倒是有个很合适的机会。你是说江陵大旱的事儿？江陵大旱连续大半年之久，如果我们能够想出办法来解决旱灾，不只是皇上对您刮目相看，百姓也会拥戴您呐。只要能解决问题，何必管那些百姓怎么样呢？我听说绵儿最近跟老九走得很近，老九那边也一直关注着旱情的事儿，你有机会可以探探绵儿的口风。是，臣找机会问问他。九皇子，
前几日有人往碧玉斋送了几幅前朝亮天居士的画，属下验过了，落款和印章都是真的，只是这纸张和笔墨却显得有些新了。你把画带来了吗？带来了，九皇子请看。陆萧仪看了一会儿，印章和落款确实是亮天居士一贯的风格。你把这几幅画送到凤眠那里，把你收画内日的具体情形一并都告诉他。凤眠是在第2日收到了张玉送过来的画，自打宫里那幅画的事过去之后，他一直在等暗处那人露出狐狸尾巴。这画是谁送过去的？是一位女子，和你差不多高，戴着黑色纱帽，我当时并不知道有什么不对。若这人再去找你，你多探探他的底细。他刚说到这儿，外面突然响起绿芽的声音：小姐，二夫人带着人过来了。委屈你，先去屏风后面躲一躲。大小姐呢？叫她出来，我找她有事儿。你就是故意的，你就是诚心要让我受冻。二夫人，这话可不敢乱说，这事儿可是老夫人定下来的，难道你觉得老夫人想害你不成？你胡说八道些什么？这大冷天的，真让我冻病了，你也捞不着好处。说完冷哼一声，转身走了。凤小姐，刚刚来的女子可是府上的主母？就算她想当主母，我也不会让她如愿的。先前我说的那个将这几幅亮天居士的画送到碧玉斋的女子，与凤府二夫人声音有几分相像。刚刚她离开的时候，我在窗边看了一眼，觉得身形也有些相似。凤眠闻言一顿，宫里的那幅画也是周婉如提前给苏可儿备下的。多谢张老板提醒，这件事我会好好查查的。当天夜里，凤眠借助实验室的空间来到了周婉如的院子里。他从实验室里拿出了一些可以麻痹大脑神经的生物气体，打开瓶子，在周婉如床边晃了晃。你怎么来了？我就知道你会来这里，我派人盯着这个院子也有一段时间了。周婉如恐怕与前朝有什么联系，这底下是个地洞，他在里面派了人守着。凤府除了周婉如，还有别的人有问题吗？没有。底下的守卫不用怕，我有办法对付。他说完便没事人一样又进了周婉如的房间，收起瓶子，凤眠伸手将那块地板掀开。我刚刚用了一些毒气，带上这个能防止你中招。这里竟然有一个和上面周婉如的房间一样大小的空间，角落里绑着一个女人，在那里低着头蹲着，她面前摆着一个脏兮兮的破碗，目光紧紧地盯着角落里那个肮脏的女人。她说不上来的心慌和惊惧，她的身体很僵硬，一点一点地朝女人走过去。你是谁？为什么会被关在这里？你是棉儿吗？你认识我？这女人是谁？凤眠的目光缓缓地看向女人的手腕，记忆里那串漂亮的手串和此刻这个肮脏污秽手上的手串重叠在了一起。是我的棉儿吗？怎么可能是我的棉儿？他都说了，棉儿已经死了，我的棉儿已经被他害死了，怎么会是棉儿呢？姑娘，这可不是个好地方，你别在这里逗留，离开这里，离开凤府，千万不要留在这里，会有危险的。他总算明白了，为什么在地上听到地下的声音他会觉得难受，因为这底下的女人正是原主的母亲呢。娘，我是棉儿，我是你的女儿啊，对不起，棉儿现在才来救你。娘，你受苦了。棉儿，你真的是我的棉儿，你没死，太好了。棉儿，你不能在这里，你快走，不会饶了你的，你快跑，不要让他抓到你。我不走，娘，要走也是我带你走。如今已经是后半夜，再继续这样耗下去的话，说不定周婉如就醒了。把唐佑明从铁链里解救了出来，和陆萧仪一人一边扶起唐佑明，就要出去。可是就在这时，上面突然传来一阵脚步声。老六本来应该后半夜跟我换岗，可是一直到现在也没动静，我担心出问题，快点下去看看。你保护好伯母，这些人交给我。不用，
系上，不要把布条取下来。见陆萧仪点了点头，他才一手抓着唐佑明，一手抓着陆萧仪，转面便将他们送到了实验室里，拿出2瓶装在棕色瓶子里的液体，然后将酒精灯打开，朝瓶子扔了过去。他飞快地闪身进入了实验室，随即轰的一声，火光四散，周婉如的院子炸塌了，火一直烧到了快中午，整个凤府都人心惶惶的。此刻凤眠已经回到了云兰院的房间，将陆萧仪和唐佑明从实验室里带了出来。娘，你先喝口水，饿不饿？我让绿芽给你准备吃的。娘不累。眠儿，周婉如一会儿追过来可怎么办呢？她心狠手辣，我们快走吧，你快收拾收拾。她要是敢来，我让她不死也得脱层皮。娘，以前眠儿什么都不知道，让你受了这么多苦，现在有我在，谁也伤害不了你。你放心吧，他再也不敢拿你怎么样了。唐佑明还是有些担忧，这些年他被周婉如折磨得怕极了。我的眠儿长大了。娘，你怎么会被周婉如囚禁在地底下？你不是在我5岁那年便出意外了吗？我也不是很清楚，那年遭遇山贼，我身受重伤，再醒来就被周婉如关了起来，直到昨天，他跟我说，你被他杀死了。那个地洞里守着的那些人，穿的衣服都是前朝官服。周婉如果然跟前朝有关。唐佑明洗了澡，换了一身干净衣裳，又用白色纱布将脸给蒙了起来，再戴上垂着纱布的斗篷。陆萧仪和凤眠正在外间里商量周婉如的事儿，不知道周婉如究竟与前朝有什么关系。看来有机会还是要抓一个他的人来审问一下。不过经过这件事，周婉如估计会低调许多，你派人盯着他吧，一有消息立马告诉我，我能够神不知鬼不觉地把人放倒。好，伯母、明儿，你们母女多年未见，我就不打扰了。今日的事多谢了。明儿，这位公子是谁呀？娘，那是九皇子陆萧仪。哦，九皇子呀，人看起来挺好的，又俊朗，还护着你，这种男子可不多见。娘，想不想去看看周婉如现在的样子？我敢打赌，她一定很惨。我就这么出现，不太好吧？没关系，我就说你是我新结交的朋友，他们不会把你怎么样的。走吧，他折磨了你8年，如今你也该看看他是什么下场。凤不瑜站在院子外面，到底是怎么回事？院子里的下人都死光了吗？竟然让夫人受如此惊吓，万一惊到了肚子里的孩子，我唯你们是问。哎呦，这青天白日的，怎么突然就变成这样了？周氏啊，你可紧着肚子里的孩子，别害怕，晚上不行啊，就去我那儿住。这事儿真是越想越邪乎。反正房子塌了，那女人也死在底下了。就在这时，他看到凤眠和一个戴着白纱的女人朝这边走来。这个女人是谁？父亲，祖母。凤不瑜转头看到凤眠，下意识的就想斥责他。府里发生了这么大的事儿，你还跟没事人一样。却不想一转头看到了一个身穿白衣、头戴白纱的纤细女子，不由得一顿，语气便柔和下来。绵儿，这是谁啊？父亲，这是我刚结识的一位朋友，女儿带他来家里玩玩。凤不瑜盯着唐佑明，那股亲切和熟悉感，他想要多问问，又担心唐突，这让他觉得自己好像一个毛头小伙子，回到了尚未娶亲那会儿。那就带你这朋友到处逛逛吧，去花园里看看吧。周婉如见状，又是心生恨意。这是哪里来的野狐妹子，竟然想跟我抢男人？花园离周婉如的院子很近。明儿，我们这是干什么？凤眠瞥了一眼，即使隔着这么远的距离，还频频往这边看的凤不瑜，扯起嘴角。娘，这花衬你，好看。凤眠叮嘱绿芽在这里好好的看着唐佑明。你怎么不陪着你朋友了？人家初来乍到的，不要怠慢了人家。父亲不必担心，他人很好的，不会介意这些。绵儿，你这朋友叫什么呀？年纪多大了？父亲，他叫佑佑，今年刚满18。
哦，可有婚配？没有呢，父亲。悠悠命苦，原本有个青梅竹马，但是还没有过门，那人便死了，悠悠便一直为他守寡。凤不语只觉得心脏砰砰直跳。这姑娘果真是个重情重义的好姑娘啊，想必白纱覆面也是为了避嫌。这样想着，他心中更是激动难安。小厮福顺跑过来说五皇子派人来拿东西了。凤不语脸色一顿，坏了，上次五皇子暗示他要拿出些钱来助他招兵买马，他当时应付过去了，却忘了事后准备。如今五皇子要到了家里来，他该拿什么交差啊？上次让你帮我准备些银钱，你准备了吗？老爷吩咐的，妾身怎能不尽心尽力？妾身现在便拿给老爷。棉儿啊，你那好友可是出身清白之家呀。自是。哎，你也看到了，如今周氏有了身孕，自是不能伺候你父亲了。你那朋友若是家世清白，只要你父亲喜欢，把他抬进来给你父亲做个妾，倒是合适的。凤眠只觉得可笑。祖母说的是，不过勉儿觉得父亲与悠悠的事，不如让他们俩自己去发展。啊，你说的对，是该先让你父亲自己试试，好好的跟九皇子相处。凤家的往后啊，就看你和可儿了。勉儿谨记祖母教诲。娘，我先带你回去休息，绿芽已经给你收拾好了房间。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打什么主意，想随便找个女人来跟我抢老爷的宠爱，你做梦！勉儿可不敢打这样的主意，毕竟不是二夫人，嫁人生女还能进凤府，论手段谁也比不上您。我这是在帮你们凤家，可儿可是跟五皇子定了亲的，以后凤家飞黄腾达全指着可儿，你有什么给凤府丢人现眼都不够。就在这时，他远远看到凤不语正在往这边走，顿时心生一计，这次不愁让凤眠不能翻身。凤眠只看到周婉如突然朝后狠狠地摔去，整个人都摔在了地上。哎呀，孩子，我的孩子，莲儿，我只是想与你说说话，你为何要这样对我？这可是凤家的骨肉啊！为了陷害他，周婉如竟然能用出这种拙劣的手段。他肚子里可真怀着呢，就不怕孩子真的出点什么事？凤不语几步便跑了过来。婉如，你怎么样？你没事吧？老爷，妾身的肚子好疼啊！快去叫大夫！老爷，你别怪小姐，小姐她不是故意的。凤眠冷眼看着这一幕，好家伙，都这样了还不依不饶的陷害我呢。那些你就别管了，一定要撑住，大夫很快就来了。大夫号过脉之后，二夫人动了胎气，不过不要紧。凤不语听完，这才松了口气。给我跪下！哎呀，你这是干什么呀？好端端的让棉儿跪下做什么？你告诉你祖母你做了什么？棉儿什么都没做。混账！说，你为什么要推二夫人？她怀着身孕，你不知道吗？谁教的你做出这种恶毒之事？棉儿啊，你父亲说的可是真的？朱氏真的是被你推倒的？不是。还在撒谎！我看你嘴犟到什么时候！凤不语抬手就要朝凤眠打去，凤眠自然不会乖乖的站着挨打，他凭什么要乖乖被打？只是还没有等到他动。凤香，棉儿都说不是他推的了，怎的？你只相信你小妾说的话，不相信棉儿说的话？这种不分尊卑的事，本王还是头一次看到。凤不语的手僵在了半空。见过八皇子、九皇子。凤香不长眼，可本王长了。刚刚在花园里的一幕，本王和八哥看的是清清楚楚。府里的二夫人是自己坐到地上去的，想必是怀了孕血热，觉得地上凉快，想凉爽一下吧。凤不语一口老血差点哽住。什么叫觉得地上凉快？九皇子，这不是睁眼说瞎话吗？我算是明白了，九皇子这是在给凤眠撑腰。怎么，凤香是觉得本王在说胡话？九皇子说的是。
凤香不要勉强，不信你可以问问八哥，八哥可从来不骗人的。凤香，我与九弟确实早就来了，那凤二夫人确实是自己坐到地上的。凤不于哪里还敢说别的呀？是，本王上次就说过，明儿是本王的人，欺负明儿就相当于欺负本王。凤香，下次再想对明儿动手，最好动动脑子。他说着便直接拉着凤眠往外走。他这是残害我凤家子孙。不于啊，这个女儿你真要好好管教了。依我看呐，不如找个机会把她送出府去。原先他疼凤眠是因为道士的话，还有府里只有凤眠一个孩子。母亲，你说的谈何容易啊！你也看到九皇子对他的偏袒了。这个我有个办法，你不用管。钟婉如听到这儿，心中才得意起来。这一摔还是值得的，只要把凤眠从府里赶出去，就不怕他再挡我的路了。明儿，这次我们过来主要是为了地瓜之事。那日你给我的幼苗，我已经让人种下去了，短短几日便长了极大一片。你放心吧，这种作物不过月余就能长出果实，到那时灾民就不会饿肚子了。这个结果已经比先前好太多了，终归是有了希望。只可惜如今的幼苗还是太少。倒也不是没有办法，要不然明天你们过来，我应该可以准备一些。陆萧仪点点头。好，我还有些事要处理，不能在这里久留，晚点再过来看你。不用着急。凤眠啊凤眠，你说了些什么玩意儿？什么不用着急，好像在等他一样。他倒是适合你的。那当然，我挑的自然是适合我的。不过看起来他还没真正把你放在心上。没关系，时间还长着呢，反正我迟早是要娶她过门的。婉如，你那里还有银钱吗？刚不是都给了你5000两吗？怎么又要？你不知道，五皇子说我给的那点钱远远不够，别的官员都是好几万两的给，五皇子开了这个口，我也不能不多拿点啊。既然这样，你去找老夫人要去呀，我哪有什么钱呀？你也知道我那钱是怎么来的，偶尔为之没问题，可是接二连三那样做是自断生路呀。那你好好休息，我去母亲那里要吧。真没用，自诩什么清廉，连几千两的银子都拿不出来，什么都要靠着我一个女人。母亲，如今夺嫡之争虽然尚不明朗，可五皇子怎么说都是最有可能的一位，等他登上大位，到时候凤府的好处少不了的。老夫人虽然抠门，可也明白这个道理。这样吧，钟馗一共还有45000两的银子，不算个小数目，五皇子啊定能满意。儿子多谢母亲理解，希望这五皇子争气点儿，这样啊，我们的钱也不算白花。如今周氏有身孕在身，绝不能再出差错，让凤眠送出去1年半载的，等周氏产子之后再接回来。凤不于心里记挂着凤眠那个新朋友，并不是很赞同这个主意。小姐，夫人和老爷请您去一趟金吾院，不知道是为何事？听说是和小姐祖父家里有关。哎呦，眠儿啊，来，快点坐下。不知祖母叫眠儿过来，所谓何事？你外祖父最疼你了，眠儿啊。再过半月便是你外祖父的70大寿，你呀，于情于理也该去看看，在那边住上一段时间，陪陪他老人家。凤眠终于明白老夫人是什么意思了，这是要把他给送出府去啊。还是祖母考虑的周全，眠儿都听祖母的，便去一趟江陵，给外祖父贺寿。你与他们多年未见，到时候啊，你便在那里多住些日子，好好的陪陪他们。眠儿记下了。老夫人了却了一桩心事，心头也松快了起来，便让凤眠回去了。这几日老夫人院子里的下人再来找你拿膏药，你就说我制膏药的药材不够了，
总之，不要再给他们膏药了。小姐，老夫人惹到你了呀？他觉得我是凤府里可有可无的人，为了他所谓的孙子可以把我送走，那我就让他知道知道我对他有多重要。小姐好可怕啊！可是好帅呀。凤眠跟唐有明说了半个月之后去江陵唐家的事儿。娘，会好起来的，伤害我们的我一个都不会放过，一个一个都会讨回来。当天晚上关好了门窗，将实验室自动补充上的地瓜秧子拿了出来，过了半刻钟又进去，他又掏出来，就这么一颗一颗的。陆萧一过来的时候，就看到小丫头坐在一堆地瓜秧子中间，一刻不停的从衣袖子里面往外掏地瓜秧子。他站在那儿看了一刻钟，而他的衣袖依旧扁扁的，他还在掏。陆萧仪觉得，如果自己不是在做梦，那就是他撞鬼了。直到他再也看不下去，才轻轻咳了一声，慢慢的回头，就看到陆萧仪站在屏风旁边，正一脸无奈的看着他。你什么时候来的？门窗都关着呀，也不知道刚刚我的诡异操作他看到了多少。才刚到，这些地瓜种子都是你今天种出来的？对，也不算是种出来的，就是用了点办法让它长得快了点儿。没事，慢慢来，累到自己就得不偿失了。对了，北顺有专门做那种替怀孕生孩子的事吗？怎么突然问这个？小姑娘家的是不是操心的多了点？凤眠将白天看到的那些孕妇的事儿跟他说了。凤府这二夫人还真是什么都能做得出来。周婉如跟前朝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她能够有这方面的人脉资源也不足为奇。就连周婉如如今肚子里的那个究竟是不是她的，我都不确定。这条线可以往深了去查一查，若是能够连根拔起，也算是救了那些女人。你去过青楼吗？没有，在遇到你之前，我对任何女人都不感兴趣。那你对男人多数三妻四妾怎么看？三妻四妾我也没什么兴趣，对我来说，能得一份真情足矣。我只是问问你，在婚恋方面的观念，若是观念不合，那就绝无可能。所以，我的观念你可还满意？还行吧。凤眠打发走了绿叶，一个人在房间里面等到深夜，便直直地朝着金吾院走去。他蹑手蹑脚地走过去，趴在门上仔细听了听。婉如，这么下去总不是个办法。你若是愿意，就跟我走。你肚子里的孩子，我们好好把他抚养长大。这声音怎么好像在哪里听过一样？屋子里两个人相依偎地坐着，而那个男人并不是凤不瑜。从气息到声音都这么熟悉。离开？凭什么离开？凤府马上就是我的了，我才不会傻到这时候走。苏承忠，你以为我肚子里的孩子是你的，你就可以对我的事指手画脚了吗？我让你来，只是让你来保护我的。别以为我跟你睡了几次，就是想跟你重修旧好。凤府这一切是我好不容易得到的，我绝对不会放手。周婉如的孩子是苏承忠的，他们俩是什么时候又勾搭到一起的？婉如，我对你的心你知道，但是只要你用得上我，我一定万死不辞。我知道，这世上只有你对我最好了。等我得到了凤府，我们俩的事就算是大白于天下，我都不怕。你再等等，好不好？凤眠在门外看得目瞪口呆。这还能这样的？这两个人脑子都是怎么长的？凤眠犹豫了一下，还是决定暂时不要打草惊蛇，等他找个天时地利人和的机会，一定要将他的真面目撕下来。第二日，凤不瑜一早便去了老夫人的屋子里。母亲，上次给了五皇子那15000两银子，原以为够了，可是昨日儿子与同僚在他那里议事，他几番提点，我拿的钱不如别的官员拿得多。如今这般，儿子该怎么办呢？夺嫡之争是个无底洞，就算把整个凤府都拿出去，也不够填补五皇子缺的那些银钱呐。凤不瑜只觉得焦头烂额，他以前没有站队，所以不了解，如今站队了才发现，这花销就是个无底洞啊，这与他原先想的完全不一样啊。现在能怎么办？我们已经把宝压到五皇子身上了，如今也已经扔出去了2万两银子，难不成半途而废啊？从目前的局势来看，除了五皇子，
其他的皇子啊，胜算都不算大呀。母亲说的对，儿子仔细分析了朝局，与那位置有缘的，而九皇子虽得皇上宠爱，可是他似乎没什么心思夺嫡，除了五皇子，还真是选不出来了。这样吧，我再从钟柜里给你拿出2万两银子来，横竖这是一个死局，我们呐，只有硬着头皮走下去了。母亲，府中只剩下3万两银子，母亲又给儿子2万两，这府里一家老小不碍大事，咱们省着点花就是了。再说了，等到五皇子上位之后，我们总有机会再拿回来的。现在多花些钱，也是为了保证咱们凤家长盛不衰，值得。凤不语只期盼着五皇子动作能快点儿，最好明年便登上那个位置，这样他就不用再过这种捉襟见肘的生活了。凤眠自打发现周婉如和苏承忠的关系之后，便一直留意着周婉如那边的动静。这一日，凤不语出府办事儿，小姐，奴婢看到周氏反锁上了院子的门，同时还喝退了院子里的下人。他带着那个表兄进了房间。绿芽，你去厨房里端些点心，咱们去看看老夫人去。小姐，咱们不赶紧去抓奸？去老夫人那里做什么？抓奸最重要的是什么？是捉奸在床。咱们现在过去，说不定2人衣裳还没脱呢。所以啊，我们先去把老夫人哄出来，让她起了疑心，主动过去抓奸。敏儿听说祖母一早就来佛堂礼佛，便亲自去厨房做了点糕点，给祖母拿过来，先垫垫肚子。哎呦，不错，敏儿这手艺呀，是真不错，还是血脉相连的好啊。我平日里对那周氏那么好，可是他都当成理所当然的，可他竟一次都没来看过我。二夫人，切，还不知道现在跟个野汉子在做什么勾当呢？别胡说八道。明儿啊，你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儿？祖母，原本绵儿不想惹得家宅不宁，所以本想将这件事咽下去的，没想到丫头管教不严，竟然说漏了嘴。绵儿刚刚过来的时候，正见他将下人遣退，拉着他那个表哥进了屋里，还反锁了门。不过绵儿想，这应该是个误会，祖母千万不要误会二夫人，家里安宁最重要。走，咱们过去看看。找个腿脚快的小厮，去把老爷请回来，就说府里出大事了。老夫人气冲冲的一路来到周婉如的院子外面，见果然院子门反锁着，不见一个下人，推了推门，见推不开，听到里面竟传出些啊的阿杂之声。周氏竟然真的敢，家门不幸，真是家门不幸啊！亏我和不虞因为周氏怀孕了，对她那么好。怀孕，周氏和男人乱搞，那她肚子里的孩子该不会……老夫人注意身体呀！老夫人一把推开了徐婆子，走上前用力地拍了拍门。谁呀？倒是说话呀！外面依旧没有声音。你先起来，穿上衣裳。许氏丫头有什么事儿来问你，不用理她。没曾想，刚一下床，门便突然被撞开了。老夫人阴沉着脸站在门口。周氏，你在干什么？老夫人，她该怎么解释？说她与男人在屋里试衣裳吗？这下可怎么办？我凤家待你不薄啊，你竟然做出这种事儿！周氏，你还有没有廉耻之心？凤老夫人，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你打我好了，不要伤害她呀。老夫人，我错了，我知道错了，你别把这事告诉老爷，我求求你了。他看着刚刚护着周婉如的野男人，感觉有些眼熟。你是那日林月白在府门口闹事的时候来拉苏家小女儿回去的苏承忠。是苏承忠，意味着那日林月白在府门口说的一切都是真的。
你说，你肚子里的孩子是谁的？是不是这个男人的？你说。老夫人，妾身冤枉啊，都是他逼迫妾身的。我肚子里的孩子是老爷的，真的是老爷的。凤老夫人，都是我逼他的，这事儿跟他无关，他并没有被我玷污，他肚子里的孩子是凤老爷的。这种话，你以为我会相信吗？啊！就在这时，这是怎么回事儿？怎么都在这院子里聚着？他怎么会突然回来？这下我该怎么收场？凤不瑜一进屋子，看到的便是自己的妻子和别的男人赤身裸体跪在地上的画面。这是怎么回事？不瑜啊，凤家家门不幸啊！这贱人竟然干出这种不知廉耻的事儿来！老爷，妾身是冤枉的，妾身是被逼的呀！老爷，你饶了我这一次吧，我真的是被逼的呀！扬手就给了周氏一巴掌。刘贵，给我把这对狗男女狠狠打一顿，扔出凤府！凤不瑜说完，转身就要走。周婉如和苏成忠被扔了出去。走，婉如，跟我回家。滚！你自己回去，我才不跟你回去呢。凤府是我的家，老爷他只是一时生气，他不会真的不要我的。你还在做什么美梦？他不要你了？你觉得他是傻子吗？亲眼看到我们两个在床上，他怎么可能还会原谅你？你跟我回去吧，我们继续好好过日子。我不，你别碰我！要不是你老爷，怎么可能会发现跟你过日子？我的那穷的揭不开锅，连个像样的首饰都不能买给我的穷日子吗？凭什么？我绝不！不好意思啊，老爷说了，凤府已经没有二夫人了，周氏不守妇道，逐出府去。他是不会赶我走的，你快去问问他最近缺不缺钱，而我可以给他无尽的财富。刘贵面露迟疑，你快去呀，就原话告诉他。到了傍晚，凤眠站在府门口，静静地望着他。值得吗？他就是个贪图富贵的势利小人罢了。你不懂，她以前不是这样的，她是个好女人。凤眠见他执迷不悟，也不再多说。周婉如并没有被赶出凤府，不知道他用了什么手段或者筹码，逼得凤不瑜和老夫人双双退步。凤府俨然成了周婉如的地盘。小姐，为什么坏人做了那么多的坏事，最后却能好好的活着，吃香的喝辣的，什么代价都不用付出，而被他害的人却惨死？他到底凭什么？春丽，这世上许多事并不像你眼睛看到的那般。周婉如虽然回府了，但是从父亲和祖母对她的态度来看，她应该是抓住了父亲的软肋。父亲和祖母并没有真正的原谅她。凤不瑜来到云兰院，并没有看到凤眠。老爷是来找小姐的吗？小姐出门了。你下去吧，我在这儿等等她。又有住在凤眠的院子里，他知道，便悄悄摸摸的来到了那间厢房外，直接就推开了厢房的门。悠悠在绣花呢。唐佑明心头一惊，一抬头就看见凤不瑜关上门进来。别总是绣花，有什么事交给下人去做，绣花伤眼睛。凤不瑜言谈举止之间全都逾越了分寸，简直是老不知羞！我当年怎么会爱过这种人？你怎的见了我便要躲呢？难道是不好意思？你脸可真大呀！他有心想要呵斥他出去，但是想到凤眠嘱咐他不能在凤府开口，他便只能闭口不言，指了指门，希望凤不瑜能够顾及点廉耻，自己出去。悠悠，我有些话藏在心中许久了，那日在花园里一看到你，我便对你倾心不已。我想忘了你，可是我做不到啊。我知道我年纪比你大许多，但是我对你是认真的，你放心，我不会嫌弃你是哑巴，你是那么的美好，那么的……这些话听在他的耳中，只觉得令人作呕。凤不瑜看着他生气都那么美好的惹人怜惜。悠悠，我对你是认真的，你相信我，我会对你好的。抱着唐佑明就往里屋的床上走。唐佑明被吓坏了，他怎么也没想到凤不瑜竟然这么不顾廉耻，他拼命的去拍打凤不瑜。就在这时，一把椅子狠狠的砸上了凤不瑜的后脑勺。棉儿，我可是你父亲，这是大逆不道。父亲趁我不在肆意轻薄我的朋友，你不嫌丢人，我替你嫌丢人。我宁可
没有这样没脸没皮、不顾礼义廉耻的父亲。我跟佑佑是两情相悦，他是心甘情愿的。佑佑，你真的心甘情愿和他发生关系？唐佑明没说话，却摇了摇头。父亲，佑佑说他不是心甘情愿的。你若不想这件事传遍你的同僚，就马上跟佑佑道歉。我毕竟是你父亲。你若不是我父亲，我就阉了你扔出去了。你眼里还有没有我这个父亲？你道不道歉？对不起，冒犯了。凤不鱼不想跟那些同僚碰面，他特意挑了一条位于竹林中的小路，想要抄小路出宫。突然听到身后一道冷厉的声音破空而来，他往后看去，就见五皇子手里拿着一把剑。说南阳国的地形图为什么会到老七手里？殿下，老臣实在不知啊，一定是七皇子使用了卑鄙的手段将地形图偷了去。没想到你连理由都找好了，倒是个不错的借口。那你告诉我，七皇子的人到底是用什么手段，在你的人眼皮子底下把地形图偷走的？凤不鱼嘴唇颤抖着，他答不上来。如五皇子所说，他的书房是凤府守卫最为森严的地方。回答不上来，对吗？说吧，你是不是投靠了老七那边？五皇子，老臣冤枉啊！老臣对五皇子忠心耿耿，绝无二心呐，绝不会和七皇子有任何瓜葛的。五皇子，请你相信老臣呐！相信你？那你说本王凭什么相信你？就凭老臣没有理由坑害五皇子啊！这个道理他何尝不明白呢？凤不鱼没有任何理由背叛自己，而凤不鱼几乎掏空家底来支持自己。本王没有证据，便暂且相信你这一次。凤相，往后你可要小心这些，好自为之。说完，他便离开了。凤不鱼瘫软在地上，抹了抹额头的汗。死里逃生，不过如此。当天中午，凤不鱼便径直去了周婉如的院子，张口便跟他要5万两银子。没出息的东西，整日里就知道跟女人要钱，我这里是印钱的吗？我给了你多少银子了？不少于5万两了吧？又要5万两，你是疯了吗？不给，你忘了当初我们怎么说的了吗？你给我钱，我让你留在凤府做高高在上的凤二夫人，不然你以为我会让你留在府里，早就将你赶出去了。你以为自己是谁？凤相，没有一点实权，只会读书的穷书生有什么用？你舍得赶我走？你舍得赶走可儿吗？你能舍得才怪！凤不鱼，你就是个孬种！凤不鱼扬起手，狠狠一巴掌就打在了周婉如的脸上。贱人，你有什么资格说我？还敢绿老子？你以为如果不是看在可儿的面子上，我会这么轻易跟你罢休？凤不鱼打开钱匣子，看着里面的银票，至少有7万两，得意洋洋，扬长而去。王八蛋，王八蛋！凤不鱼，你给我等着！总有一天我要将你大卸8块！没用的东西！可儿当了五皇子妃，等可儿当了皇后，我看还有谁敢这样对我？都给我等着！凤不鱼将周婉如的钱都抢来之后，拿了6万两，他便匆忙出了府，将那6万两银票给五皇子送去了。他一定要重新获取五皇子的信任，为了大业都是值得的。总有一天，这些钱他会重新拿回来的。五皇子府，那老匹夫竟然还有这么多钱。若是这样，他倒也不用着急的跟苏可儿退亲了。丢掉这样一个钱袋子，岂不是太可惜了？既然是钱袋子，总要榨干它最后一滴价值嘛。他已经仁至义尽了，苏可儿出了那种丑事，他都还没有抛弃他。凤不鱼应该感恩才是。老夫人是在下午才听说凤眠第2日便要去江陵的消息的，当下便慌了。凤眠走了，我的膏药怎么办？想起以前腰疼的滋味，老夫人便一阵一阵的后怕。她把凤眠叫过来：“眠儿啊，要我说啊，你还是别去，毕竟是个小姑娘，抛头露面的总是不好。皇上这旨意呀，是半分没有为你考虑啊。”祖母，其实去江陵对眠儿来说反倒是求之不得呢。祖母上次不就跟眠儿说，下月初外祖父过寿，眠儿应该去看看外祖父，再在那边住些日子吗？老夫人被噎得说不出话来。当初她想把凤眠弄到江陵去，是因为她以为周婉如肚子里头的那个是她凤家的孙子。眠儿啊，你看祖母这腰总是疼得受不了，这个时候你离开，祖母可怎么办呀？祖母不用怕，眠儿就算去了江陵，
也会帮着祖母尽快做膏药的。到时候一旦做出来，立即快马加鞭的让人给祖母送回来。这次去江陵，绵儿不敢拒绝，万一犯了盛怒，岂不是连累了凤府吗？老夫人一想，也是这个道理。第二日，凤眠很早便起来，前厅里一个人都没有。小姐要走了，竟没有一个人送。以前进宫的时候，大半夜起来也有那么多人，这哪像个大家小姐的待遇啊？毕竟是离开京都，皇上的差事办不办得好还不知道呢。也就是说，回不回得来也不一定。父亲和祖母也对我久有不满，不想送我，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凤府，凤不于一直睡到日上三竿才起床，这是想要故意给凤眠难堪。他打定了主意，要让凤眠在前厅等他1-2个时辰，可没想到，大小姐一早就走了，九皇子在府门口接上她，如今怕是已经都出了京都基里地了。凤不于气得差点吐血。不孝女，竟然都不拜别我这个父亲就直接走了，那我在床上躺了这么久，白费功夫了。老爷这是怎么了？凤不于和凤眠父女俩的关系，凤不于疼爱凤眠是出了名的。老爷不必太过忧心，想来大小姐也是担心打扰您休息，这才不告而别的。而且大小姐吉人天相，一定能够完成皇上交托的任务，荣光归来的。凤不于听了这话，更是心中怄气。没事了，你下去吧，本相还有些事要处理。凤不于朝凤眠的院子方向看了一眼，大步朝着凤眠的云来院走去。那个叫佑佑的女子独自一人住在云来院，岂不是她的下手好时机？他心里盘算的极好，趁着凤眠离开凤府的这些日子，他与佑佑好好培养关系，就将生米煮成熟饭。到时候凤眠同意也好，不同意也罢，佑佑都是他的女人。看到凤不于，池莉连忙行礼：老爷，早上我也跟着去前厅送小姐了，除了我之外，前厅连个送别的人都没有。现在小姐走了，老爷又跑到这院子里来干什么？难道真如小姐说的那样？悠悠呢？还真被小姐说中了。她一走，凤不于就急不可耐的来接近佑佑了。回老爷的话，悠悠小姐昨日听说小姐要去江陵，于是今日一早便跟着小姐去了。去江陵了？可真是我的好女儿呀！是夜，凤不于满身酒气，拍打着凤府大门。没心肝的东西，老子养你们这么多年，你们连门都不给老子留，滚，都给老子滚！我是堂堂右相，当朝的宰相，你们没有一个把我放在眼里。哼，不就是有几个臭钱吗？你以为五皇子是真心器重你，不过是看在钱的份上罢了。刘贵一听便明白，原来又是在五皇子那边受了气。刘管家辛苦你了，老爷交给我吧，你先回去休息，去厨房给老爷端碗醒酒汤来，另外再拿条湿毛巾过来。周婉如接过湿毛巾，给凤不于擦拭脸上。老爷可觉得舒服了？周婉如目光却看向了春凤。你想不想成为这府里的主子？夫人饶命！春凤对夫人忠心耿耿，不该有半点非分之想。他跟了周婉如这么久，怎么会不清楚周婉如的手段？我知道你心气儿高，不满总是做一个奴婢。今夜你就可以成为老爷的女人，但是你要答应我一个条件，那就是听我的安排，绝对不能背叛于我。成为府里的主子啊，那是多么风光的事儿啊！谢谢夫人抬举，奴婢一定会协助夫人。那你便将老爷带回你房里吧，今夜不管发生了什么，我都不知道。春凤心中高兴极了。第二日清晨，凤不于被一声尖叫声吵醒。叫什么叫？给我滚出去！你……他认出这是周婉如身边的婢女春凤。老爷，奴婢，奴婢。凤不于见状有些心疼。就在这时，他的目光触及到床单上的一抹红。你竟然是头一次！就在这时，春凤醒了吗？今日怎么这么晚呢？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呀？老爷，春凤，你们……夫人，请为奴婢做主。昨天晚上奴婢已经睡下了，半夜老爷就摸进了奴婢房间，要与奴婢。奴婢知道老爷定是认错了人。哎呀，你别哭了，你跟在我身边这么多年，我又怎会不知道你的忠心呢？你放心，这件事我一定给你一个交代。这天早朝，七皇子和五皇子的党羽再次提起，
九皇子失踪已久，怕是人已不在，逼迫着皇上给九皇子办葬礼。皇上自然龙颜大怒，凤不于下了早朝，便找机会跟七皇子走在了一起。七皇子，消息来源可确定？九皇子与小女真的遭遇不测？凤香这是什么意思？难道怀疑本王欺君吗？本王既然说得出，自然是查到了证据。七皇子误会了，只是毕竟事关小女，老臣难免心急啊。心急？我倒是没看出来，就是瞧着你这些天还挺冷静的。七皇子说的哪里话？七皇子懒得再理他，他才不像陆决心那个笨蛋，只知道拿自己的婚事跟凤不于做交易。他自己抓住了苏可儿这个辫子，不费吹灰之力就能够将他们的秘密全都了如指掌。凤不于脸色缓和了一些，凤眠一直没有消息，如今死在外面再好不过了。凤不于坐在书桌前，拿起五皇子先前交给他的关于七皇子与北英国使臣往来的书信，这些书信交给他，就是五皇子要他明日早朝将这些东西呈给皇上。七皇子这次恐怕就要倒台了，放眼望去，就只有五皇子能够继承皇位了。到那个时候，可儿嫁给了五皇子，他就是当之无愧的国舅老爷。就在这时，有人在外面轻轻敲门。谁呀？父亲，是我，可儿。哦，是可儿呀，进来吧。父亲，这是母亲特地给您做的，说是这些日子您太忙了，吃点这个去燥。你母亲倒是有心了。周婉如帮着他重新得到了五皇子的信任，还这般识大体，这个夫人他选对了。我喝完了，你拿回去吧，替我谢谢你母亲。苏可儿目光在凤不于旁边的书上扫过，只见那书里面露出了一些书信的角，他暗暗记下了，扶了扶身出去了。第二日上朝，皇上，七皇子结党营私，甚至与那北英国使臣勾结，意图谋反。哦，你可有证据？臣自然是有的。他将奏折交给了卢公公，他暗暗得意，这次差事应该办得让五皇子十分满意了吧。皇上突然将奏折狠狠地扔了下来。混账东西，竟然敢拿出这种东西来污朕耳目！凤不于，你是不是活腻歪了？凤不于吓得扑通一声就跪在了地上，他慌忙将地上的奏折捡起来，顿时脸色一白，那信上竟然变成了他给春凤写的情书。皇上，臣是冤枉的，这信被人换了。来人呐，又向凤不于诬陷皇子谋反，给朕押入大牢，听候发落。皇上，臣知错了，皇上，有人陷害微臣呐。五皇子，您帮帮我吧，都是您安排我做的呀。胡说八道，本皇子与七弟兄有弟恭，怎会做出如此之事？凤不于，你休要诬陷本王。上去被人换了，五皇子又不管他。老七，被人这么诬陷，你可生气？回父皇的话，父皇明辨是非，及时识破了凤香的诡计，儿臣不弃。你倒是个好孩子。五皇子气得攥起手，难道凤不于真的被七皇子拉拢过去了？他那样贪生怕死的性子，绝不可能为了七皇子连命都不要了。这中间一定还有别的人动手脚。退朝之后，凤不于被皇上关进了大牢里的事传回了凤府。凤不于怎么会被关起来？难道是因为我帮七皇子偷了那封信？春凤和老夫人在房间里哭作一团，周婉如却是看着苏可儿欲言又止的神情。怎么回事？你父亲被关，你是不是知道些什么？母亲，女儿怎么会知道什么呀？父亲被关，女儿也是焦急不已啊。如今你与五皇子的婚事还没有完全落定，你父亲可千万不能出什么事，不然我们没了筹码，五皇子肯定会与你退婚的。苏可儿眼神一动，老夫人，母亲，要不可儿去求求五皇子，想想办法把父亲给放出来。哎呀，好孩子，还是你想的周全，你赶紧去跟五皇子好好说说，一定要把你父亲带回来。可儿，老夫人说的是，五皇子在朝中有许多势力，这件事他一定能够帮得上忙的，关键时候还是得靠咱们可儿。春凤，你说是不是？得意什么？先等他把老爷给带回来再得意，那也不迟啊。你什么意思？难道你盼着可儿带不回老爷来？春凤啊，老爷要是回不来，咱们凤府就完了。苏可儿匆匆赶到了五皇子府。五皇子府中他来过几次，今日他来到五皇子的府门口，跟那守门的人说了：抱歉，凤儿小姐，五皇子在书房与大臣商议朝事，恐怕不能腾出时间来见你了。你可知我是什么人？
自然知道您是凤二小姐，与五皇子有婚约在身。我要见五皇子。抱歉，凤二小姐，五皇子现在很忙。哼，从前我也不是没有来过。五皇子再忙，也会让人把我请进去，在花园亭子里等他。今日你却连门都不让我进，等到五皇子回头追究起来，你担当得起吗？门房他一早就接到了五皇子的吩咐，说如果凤二小姐来找他的话，就说他在忙，无法相见。可这凤二小姐显然是不光没听懂五皇子的拒绝，更不懂此刻是什么情况。你这个卑贱的奴才，竟然这样对我！我告诉你，今天我要是见不到五皇子，我就不走了。就在这时，门口这是怎么回事呀？五皇子今日有贵客在府里，冲撞了贵人，你担当得起吗？给赵嬷嬷请安了，请问五皇子今日在府上吗？我说府门口怎么这么闹腾呢？原来是凤儿小姐，那是来找五皇子的。不错，赵嬷嬷，我正是有事来找五皇子商量的，我能进去等等吗？既然凤儿小姐这样说了，那老奴就带您进去，只希望您能安静地候着五皇子，不要冲撞了今日府里的贵人。嬷嬷放心，可儿心中有数。赵嬷嬷一直把苏可儿领到五皇子府中一处偏僻的耳房里。凤儿小姐，你就在这里等着五皇子吧，等他一忙完，我就会告诉他你在这里等他。嬷嬷，往日我来五皇子府都是在花园中的亭子里等着的，今日怎么安排了这样偏僻的地方啊？赵嬷嬷心中对苏可儿极为不屑。五皇子早就放弃你了，你还当自己是从前的凤儿小姐吗？凤儿小姐，今日花园亭中有客，为了让您亲近些，特意给你安排的这里。谢过嬷嬷，可儿在这儿等着就是了。苏可儿一直在那个偏僻的耳房里等了大半天，也没有人来给她送一壶茶，她真的要气死了。五皇子究竟在忙什么呀？忙了这么久，不能继续在这里等下去了，还要去找五皇子。她往小亭子里看了一眼，顿时脸色难看起来。只见亭中坐着一位身着粉色纱衣的窈窕女子，竟然是左相陈广之的独生女陈千元。亭子的另一端竟然坐着五皇子。不是说公务繁忙，没有时间见我吗？为何满面笑容地坐在亭中听陈千元弹琴呢？苏可儿紧紧攥起手，若是此刻她还不明白究竟是怎么回事，她就太愚蠢了。千元，累了吧？我让下人送点茶水点心过来。今天晚饭不弱，就留在我这里吃吧。正好赵嬷嬷刚得到了一条新鲜的鱼。陈千元笑了笑，正想婉拒，眼角的余光突然看到亭子外面一角。千元多谢五皇子美意，那就盛情不却了。你这贱人，凭什么留在五皇子府吃饭？你不知道我与五皇子有婚约在身吗？竟然还敢勾搭五皇子！陈千元惊呼一声，摔倒在地。苏可儿，你干什么？千元不过是来府中小坐，你这般胡搅蛮缠，真叫人莫名其妙。千元，你怎么样？没事吧？五皇子，你别怪凤二小姐，是我没有站稳，不关她的事儿。还不赶紧去找大夫来！殿下，可儿一时情急，对陈小姐失礼了，都是可儿的错。可儿这就跟陈小姐道歉。陈小姐，是我的错，刚刚我不分青红皂白就推了你，是我的不对。你若是不愿意原谅我，那我跪下跟你道歉。凤二小姐，这可使不得，刚刚是我自己没有站稳，不关你的事儿，你切莫自责。这下晚上还真是要在你这里吃饭了，吃过饭你再让人送我回去吧。今日害你扭了脚，这顿饭自然是要管的。陈小姐今日受委屈了。你怎么会突然来本王府上？五皇子，可儿是为了父亲的事来的。可儿，你太不懂事了，这事儿是本王能决定得了的吗？苏可儿明白，如果自己再不争取，恐怕真的就成了一颗弃子。五皇子，求你帮帮父亲吧，父亲他是无辜的。五皇子皱着眉推开了他。凤二小姐，这件事儿真的是你不懂事儿了。你父亲被皇上打入天牢，你让五皇子救你父亲，难道你想让皇上把五皇子也打入天牢？五皇子，可儿没有那个意思，可儿怎么敢害五皇子呢？可儿只是太担心父亲的安危了。五皇子，可儿，天色不早了，我让人送你回去吧。苏可儿回到凤府。怎么样啊？你去了这么久，可是五皇子答应帮咱们了。苏可儿自是不会说出自己在五皇子府遭受冷遇的事儿。老夫人，母亲，你们放心，可儿已经求过五皇子了，五皇子也答应了帮父亲。只是如今皇上正在气头上，等过2天皇上的气消了，他一定让父亲回来。谢天谢地，谢天谢地啊！
到底最后能指望的还是我们可儿。对了，老夫人，咱们求五皇子帮忙，恐怕这银钱是少不了的。如今妾身这里没有多少钱了，你那里的钱就拿来救急吧。不瞒你说，实在是我的手头如今也没有几百两银子了，恐怕跟需要的银子比起来，不过是9牛1毛啊！什么？老夫人管着真亏，库房里又有那么多的东西，这么多年下来，怎么可能只有几百两银子？是真的。前一阵子不虞为了讨好五皇子，又缺钱，零零碎碎的在我这里拿走了好几万两。这个凤不虞拿了我的钱还不够，竟然还来讨老夫人的钱。如今可好，堂堂凤府竟然拿不出银子来了，说出去不得被人笑话死。如今我们也只剩下一条路了。什么意思啊？老爷在任这些年，我们红白喜事往外随出去了不少的钱，每次都要随50两银子，若是能都拿回来，少说也有1万两。你要干什么呀？老夫人，你误会了，妾身怎么敢打您的主意？我是说棉儿。终于回到京都，凤鸣任由马车朝着凤府走去。马车很快就到了凤府，从马车上下来，看到似曾相识的晴晴，凤眠觉得自己好像又穿越了。只见凤府门上挂着白布丧幡，显然他1个月没回来，他这些亲人又给他办上葬礼了。咸阳昨日才得到的消息，进去看看吧。小姐回来了！守门的仆人匆匆往院子里跑，周婉如和苏可儿正在灵堂里。瞎嚷嚷什么呢？大小姐还未头七，惊扰了可怎么是好？可是小姐她回来了。什么？这怎么可能？不是说死了吗？这2个人是人是鬼呀？二夫人，好久不见啊！哟，家里办丧事呢，给谁办的呀？给大小姐您啊。给我办的丧事啊？可我不是好端端的站在这儿呢吗？你们棺材里装的是谁啊？给我办丧事，里面都不放我的尸体。二夫人莫非是连我的尸体都没有找一找，就迫不及待的要宣布我死亡？怎么，我活着碍着你了呀？棉儿，你误会了，我怎么会希望你死呢？我问过老夫人之后，才决定先给你办葬礼的，也是为了你好。那还真是辛苦二夫人了。凤眠怎么就活着回来了呢？他怎么就不能像别人说的那样死在路上呢？眠儿，我知道你生气，但是这事儿真的不怪母亲，我们也是为你着想。母亲如今自己被父亲抬成了大夫人，你再叫二夫人似乎是不太妥当了。哦，大夫人啦，大夫人又如何？眠儿，你怎能对母亲这般无礼啊？她是大夫人，就是你的母亲。她就算是天王老子，那也是你老子。我娘叫唐幼明，不叫周婉如。明儿，你这是什么意思？你生母都死了许多年了，你又提起她，是想让她不得安歇吗？我看不想让她安歇的人是你吧？你什么意思？我娘还没死，至于残害她的人，我自然也会报仇的。你什么意思？不可能的，唐幼明怎么可能还活着？凤眠一定是在诈我。明儿啊，你回来了！哎呦，扶我起来，给9皇子请安。凤老夫人不必多礼。老夫人把凤眠当作希望。明儿啊，你要帮帮你父亲呐！现在家里能够指得上的，就只有你了。你要是不帮你父亲呢，你父亲就完了呀。祖母放心，明儿自然义不容辞。老夫人听了这话，这才放下心来。处理完了这些事，张玉眉开眼笑的拿出来一本账本，将这1个月赚的钱推给凤眠。凤眠看着那厚厚的一沓银票，呼吸都小心翼翼起来，然后神色如常的拎起袋子就走了。凤小姐不愧是9皇子看中的人，视金钱如粪土。一进院子，这才将手里的布袋子小心翼翼的拿到了桌子上。一桌子的钱，全是钱。随着数字的增加，越数越开心。小姐，咱府里也没缺你吃少你穿的，你为什么这么爱钱呢？抱着一桌子钱，高兴的眉开眼笑。你懂什么？我那么辛辛苦苦的工作，不就是为了赚钱吗？钱只是一个数字，多了就没有什么意义了。可是数钱数到手抽筋的感觉，嘿嘿，那才是最让人着迷的。绿芽见怪不怪的转身出去了。
折腾了大半天，小姐恐怕一会儿就饿了。绿芽来到大厨房的时候，却发现案板上的菜都是一些便宜的蔬菜。她去府外面买了些小姐爱吃的点心，又买了个烤鸭，这才提着回到了府里。快拿过来，饿死我了！这些天没有吃福记的烤鸭，我都快馋死了。他吃着烤鸭，听到绿芽说起厨房的异样，到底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都吃不起饭了，还好面子，留了那么多佣人，真是。小姐，老夫人请你去前厅一块吃饭，要为你接风洗尘。凤眠到的时候，只见圆桌上已经坐齐了人，而圆桌上却只摆着3道炒青菜，每个人面前摆着一个碗，这就是堂堂的右相府5个主子的晚饭。显然他们已经把那些钱给折腾光了。老夫人却是吃了2口便放下了筷子。棉儿，按理说应该好好做一桌子好菜给你接风洗尘的，可惜为了救老爷，府里搭进去了不少钱，如今府里过得极为拮据，只能让你吃些青菜，真是委屈你了。祖母、二夫人，你们有所不知，江陵因为干旱，连口吃的都捞不着，这个把月我在江陵天天饿肚子，如今总算是回了家，就算这青菜都觉得好吃极了。他这样一说，老夫人和周婉如都沉默了，到底还是周婉如不甘心。那你有没有回你外祖父那里呢？你外祖父可有给你些钱？外祖父家里自然是有些钱的。给了你多少？快点拿出来吧。不过江陵大旱，棉儿在江陵帮助九殿下治理旱灾，怎么好看着百姓挨饿受苦，所以外祖父给我的钱都让我拿去救济灾民了。棉儿，你可真糊涂呀！咱们家里如今用钱困难，你不贴补家里，却要把钱送给外人，你怎么能这样呢？你在外面大方花钱的时候，能不能想想家里人？哼，这一顶帽子扣得可真大。二夫人这话说的真是好笑，我远在江陵，又怎么知道这么大一个凤家，姓叫你们管理的，连买点肉的钱都没有呢？如果我知道的话，那些钱肯定不会拿去救济灾民了，而是拿回来救济你们了。周婉如心里一阵气堵，凤眠这是什么意思？这不是明摆着说我们乱花钱吗？还把凤家跟灾民相提并论，灾民那种阿杂卑微的东西也配跟我相提并论？哎，这次你去江陵，成功帮助皇上解决了旱灾问题，皇上一定会重重有赏的。就用这次治理旱灾的功劳，跟皇上换取你父亲平安归来。他若是真的按照老夫人说的做了，凤不于能不能救出来不一定，还有可能让他也无法全身而退。祖母放心吧，棉儿一定会竭尽所能的把父亲救出来的。老夫人对他的态度很满意。莲儿在江陵的事情上啊，那是大功一件，用这个换我儿子出狱，就算皇上不满意，当着满朝文武，肯定也是要给这个面子的。莲儿，老九，你2人在江陵的作为，朕都已经听说了。棉儿，凤眠知道这8成是要赏赐了。皇上，这次你去江陵治理旱灾，确实功不可没，能为皇上分忧是臣女的本分，臣女不敢居功。哦，这么说朕就不用赏赐了。皇上，臣女以为赏赐还是要赏赐的，毕竟去江陵这一趟也挺辛苦的，这也是臣女应得的。你这丫头呀，倒是坦荡直率，不像朕那些臣子，明明就是想要荣华富贵，还一口一个替朕分忧，朕就赏你黄金10000两，如何？谢皇上。棉儿这次有功，朕就把江陵城最西边的宁城划拨给你，封你为一县之主。臣女多谢皇上恩典。棉儿，你可还有什么要求？回皇上，臣女原先还觉得不好开口，如今既然皇上问了，那臣女便说了。臣女想问问，能不能冒昧请皇上把父亲放出来啊？棉儿可以把宁城的封地还给您，只希望您能够把父亲放出来。父亲他年纪大了，在大牢里身体受不了，棉儿担心。好一个孝顺父亲的好女儿。陆萧仪有些失笑，显然是他在路上提醒的那句宁城是个烫手山芋。皇上一言难尽地看着凤眠。凤不于当日在朝堂上说了许多话，惹得朕不悦，现在也关了许多天了，就依了棉儿吧，将凤不于放出来，官复原职。臣女多谢皇上恩典。
父皇，儿臣有事禀报。皇上皱了下眉。什么事？父皇，儿臣自与凤家二小姐订婚之后，日夜难熬。今日恳请父皇准许儿臣与凤二小姐解除婚约。你以为朕的赐婚是儿戏？当日是你亲口对朕所说，你与凤二小姐情投意合，如今又要悔婚，你让朕的脸往哪儿放？父皇，儿臣与那凤二小姐情分已尽，据说凤二小姐早已与林月白暗通款曲，这般朝三暮四、不知廉耻的女子，儿臣不愿娶。哦，还有这种事？棉儿，老五说的你可知情？这不是撞我枪口上了吗？两个极品就凑一对得了。回皇上的话，五皇子所说之事，臣女并不知情。可儿一向知书达理，怎么会做出这种事来？五皇子，你是不是看我父亲落狱，所以觉得可儿没有利用价值了呀？凤眠，你别胡说八道！我当初与苏可儿一见钟情，如今是听说了她的所作所为才要退婚的，与凤不语有什么关系？可是可儿并没有做过你说的那些事啊。最起码我没有听过呢。我与可儿情同姐妹，难道还不如你了解她吗？老五，这件事想必是子虚乌有，女孩子家的名节最重要，往后凤二小姐还怎么嫁人？虎哥，我瞧着那凤二小姐与你极为相配，听说这些日子她还去过五皇子府不少次呢。五哥突然退婚，难不成是厌倦了，所以找出这么个理由来？七弟别瞎说，我岂是那种人？哎呀，棉儿啊，你可算是回来了！天保佑我凤家呀！皇上封了你当县主，又答应了放你父亲回来。棉儿啊，你这次可给家里立了大功了。棉儿如今有了封地，又有了官职，我们凤家出了2个大官了。祖母过奖了，棉儿怎能与父亲的官位相提并论呢？这个家往后还是要仰仗父亲的。不错，不愧是我凤家的子孙呐。棉儿，这次你被皇上封为县主，真是太好了。我听说皇上还赏赐给你黄金万两。棉儿，我跟你说，你可不能小气呀。如今府里什么情况你也知道，你可得帮衬帮衬府里。咦，父亲回来了。只见凤不语一身褴褛，蓬头垢面的从远处走来。凤不语脚步虚浮的往凤府走去。凤不语不敢相信，印象中那个只知道吃、长得也胖的女儿，明明是什么都不懂的，怎么就一步步变成了县主？凤眠怎么就成了县主了？在他心里啊，凤眠根本就不是他女儿了，而是一个对手。母亲，我的儿啊，可受了太多的苦了，让母亲担忧了。还好时过境迁，儿子还是平安无事的出来了。老爷，您能够平安回来，还多亏了棉儿呢。凤不语直接扶着老夫人进去了。小姐，你看他们忘了是小姐把老爷救出来的吗？我这群家人不是一直都这样的吗？不过没关系，他们迟早会知道，我才是凤家最终的指望。不语呀，你这番在牢里真的受苦了，我们这些女眷也帮不上什么忙，把府里的钱都拿去打点，也没能把你救出来呀。母亲，你带儿子的心，儿子都明白。如今我回来了，府里会慢慢好起来的。不过还好棉儿争气，皇上这次不光封了他县主，还赏赐了黄金万两呢。咱们府里有了这些钱，就不怕过不下去了。你说是吧，棉儿？二夫人，那是皇上赏给我的，你还想明抢不成？棉儿，皇上真的赏赐给你黄金万两。凤眠心中好笑，父亲确有其事。棉儿，这些钱你就先交给你祖母，让她替你打理吧。如今府里缺钱，你是个懂事的孩子，能明白吧？父亲，棉儿本来是想着跟可儿一人一半呢。既然父亲要让棉儿交给府里，那棉儿不如把自己的这份交给祖母，剩下的5000两还留给可儿。你们姐妹俩断不能够厚此薄彼。可儿啊，你不会还没有棉儿懂事吧？祖母，可儿自然是愿意的，往后要是用到了，还要跟祖母要的。老夫人见能把这钱糊弄过来，哎，你放心吧，这钱呢，不会动你的半分的。
回到云岚院，小姐为何这么轻易的就把那些钱都送出去？1万两黄金呢？你觉得你家小姐我缺钱吗？不缺钱，小姐才不缺钱。对啊，我又不缺钱，他们喜欢那些钱，就让他们拿去好了，反正迟早又要拿出去败光的，到时候可就怪不得我了。小姐分给苏可儿那5000两，莫非是？没错，他们肯定留不住，迟早给苏可儿花光了，回头见被花没了，能善罢甘休吗？花1万两黄金看个好戏，我觉得很值。可儿这是去哪儿了呀？该不会是去求见五皇子，被赶出来了吧？你胡说八道什么？我与五皇子情深意重，我看就是你嫉妒我。情深意重，你难道还不知道吗？五皇子亲口向皇上提出了与你解除婚约的事。什么？你胡说八道！怎么可能？五皇子怎么可能与我解除婚约呢？他今日确实是去了五皇子府上，五皇子总是对他避而不见，可是他却好几次都看见了陈千元从五皇子府上出来。五皇子今日在朝堂之上亲口向皇上请求与你解除婚约，皇上并没有准五皇子的请求，你还是准皇子妃。这不可能，我要去问父亲。都到现在了还不明白吗？凤不瑜虽然官复原职，但是很明显，不管是皇上还是五皇子都已经放弃了他，又哪里有能力给你主持公道？金无怨，父亲，明儿说的是真的吗？五皇子真的要与我解除婚约吗？我们凤家好不容易才攀上了这么一门婚事，就这样没了吗？你要为女儿做主啊！他听到这个消息，心里气愤难忍。为了凤家往后的荣光，他才那么舍得花钱的。五皇子竟然要跟可儿解除婚约。你先别急，这件事儿我会去跟五皇子问清楚。只要婚约还没解除，事情就还有转圜的余地。苏可儿听到凤不瑜这样说，心里就踏实了。他相信只要凤不瑜出面，这件事一定可以挽回的。凤不瑜换了身衣服，他直接去了五皇子府，却不想到了门口却是连门都没进去。我是当朝右相凤不瑜，我的女儿与他定亲，我便是他未来的岳父，你再不通报，就别怪我不客气。凤不瑜心急如焚，你去告诉五皇子，若是他不见我，我便去见七皇子。当初他可是让我替他做了不少事呢，就不怕七皇子知道了，闹到皇上面前吗？那你在这里等一下，我进去通报一声。没一会儿，凤相，五皇子在书房等您。呸！狗眼看人低的东西！昂首挺胸地走进了五皇子府。五皇子，凤相，多日不见，你也胆敢威胁本王了？不敢。如果不是五皇子过河拆桥，微臣又何必做到这个地步？这段时间我为五皇子做了那么多事儿，还送了那么多钱，如今五皇子轻飘飘一句就要将我踢开，这世上哪有那么好的事儿？凤不瑜，本王解除婚约不见你，原本是想要给你个体面，可你敬酒不吃吃罚酒，那就别怪本王不客气了。你要干什么？我可是朝廷命官，五皇子，你考虑清楚，你怎么敢对我动手？朝廷命官？我杀的朝廷命官还少吗？我原本想看在你为我做了那么多事的份上，放你一马，可是既然你自己不识相，那就别怪我心狠手辣。今日你在本王府上突发疾病猝死，我想这个理由肯定能说得过去吧？五皇子，我手上有你想要的金钱、人马，我都可以给你。你把话说清楚，金钱和人马是什么意思？五皇子，在我交出我的底牌之前，我是不是也要看看五皇子的诚意？你想要什么？凤家与五皇子的婚事不能解除，五皇子，你要娶可儿，我才会接着帮你。我可以答应你的要求，但是我也有一个要求，我要娶的人换成凤眠。这是为何？不管从哪方面来说，可儿是男人最喜爱的那种女人。本王以前眼瞎，现在才发现，一个凤眠能让本王少走许多弯路。五皇子，恕微臣直言，眠儿不是不可以，但是可儿一定要做皇后。凤不瑜，
是老糊涂了吧？放着那样一个宝贝不管，把愚不可及的苏可儿当成珍宝。除非把人换成凤眠，凤大人可以回去好好考虑。本王把话就放这儿了。苏可儿，本王断不会娶的。凤不于实在是想不通，他从五皇子府上出来，转道去了七皇子府，鸡蛋不能放在一个篮子里，他就不信五皇子不屑一顾，七皇子还能不屑一顾？凤大人突然来访，不知是有何事？他将在五皇子那里说的话又说了一遍。苏可儿的滋味他早就尝过了。如果把人换成凤眠，本王倒是可以考虑考虑。为什么一个两个的对可儿那样乖巧懂事的女子没有兴趣，反而都想要娶粗俗无礼、不受控制的凤眠？看来七皇子并不明白微臣的好意。既然如此，这件事便算了。他手里握着的东西啊，就算今天没有谈拢，他们也绝对不会轻易放弃的。老爷，你怎么突然来了？这段时间辛苦你了，特地来看看你。周婉如跟着凤不于这些年，早就明白凤不于的尿性了。老爷可是遇到了什么烦心事？真是什么事都瞒不过你，确实有些事儿。你也知道五皇子要与咱们可儿退婚的事儿，我去找五皇子，但是凤家没有什么可以倚仗的筹码。钱和人马我都有，若是能用这些换可儿来当皇后，还是值得的。五皇子说我们的条件他可以答应，但是他要求把可儿换成绵儿。什么？简直是岂有此理！可儿好歹也是凤府的二小姐，丞相家的千金，她怎能这般羞辱？凤不于叹了口气，他也没再提七皇子那边也是这样说的。这件事我自然不会答应的，你放心，可儿一定会成为将来的皇后，我们凤家也会成为全北顺最尊贵的家族。老爷这样说，我就放心了。母亲，你再给我一些银票吧。今儿那朝王馆第一天开张，我带的钱不够，简直丢死人了。你不知道，就连陈千元都敢嘲笑我。你若是要点小钱，我还能给你，可是大钱我这里也没有了。可儿，我之前给你的那枚印章你放哪里了？拿过来给我吧。苏可儿点点头，那我这就去拿。周婉如将印章拿起来。可儿，你放心，你父亲一定会给你争取未来的皇后之位，而你母亲也会给你最好的一切。你就是母亲未来的。这印章不对，我将印章给你之后，你有没有拿给别人看？没有啊，母亲，怎么了？这印章被人换了，你再好好想想，有没有人见过这枚印章，或者有没有人问过你？好好想想。母亲给我这枚印章的时候，我还在青山寺，那个时候身边没有一个人。母亲，我保证没有人动过这枚印章，这印章一直都放在我的匣子里，别人谁都不知道。既然可儿不知道，那应该是偷偷动的手，究竟是谁？不管是凤不于将来在官场上，还是可儿的以后，都要用到许多钱。原本我手里有印章，毫不担心会缺钱，可是现在印章被偷换了，以后那些钱该从哪里来？还有那些兵马，只有印章才能调动，我以后怎么去调兵马？而苏可儿脑海中却蓦然炸开了一个念头。当初周婉如把印章给他送去的第二天，他便给七皇子飞鸽传书。那晚一夜颠鸾倒凤，会不会是七皇子把印章给偷走了？这个印章看起来也十分重要，七皇子若是也有用处，偷走印章似乎是顺理成章的事儿。他心里有些害怕。母亲，我先回去了。好，你去吧。苏可儿离开了凤府，独自到了七皇子府。是我，七皇子，几日不见，连老朋友都不让进门了吗？大半夜的，你怎么来了？苏可儿往里面看了一眼。他是谁？你这个不要脸的狐狸精！这位姑娘，你找我有事？你算个什么东西，也配在我面前趾高气扬的？你一个下贱之人，勾引七皇子，意欲何为？不是我自己来的呀，是七皇子把我抱进来的。苏可儿，你大半夜的跑到本王这里来，就是为了抓奸？七皇子，明是你说要与可儿天长地久的，可儿一颗心全都记在你的身上，你却这样对我。本王不过是看你可怜，给你些好处，你便以为本王非你不可了吗？原来在你心中，我便是这般不堪。跟我的时候，你连完璧之身都不是，你在意的恐怕只有财富地位吧。既如此，又何必在我面前装出一副深情的模样？你既如此看我，当初又何必与我？虽然你长得不尽人意，但却擅长做戏，我看得有趣。反正一个女人而已，玩玩嘛。玩玩。苏可儿捂住嘴，她向来心高气傲，
转身就要往外跑。苏可儿从七皇子府跑了出去，拼命地往前跑。等他回过神来的时候，已经不知道置身于哪条小巷中了。前面有几个烂醉如泥的男人，苏可儿这才觉出害怕。这是哪家的姑娘啊？长得还怪水灵的。小姑娘，大晚上的还不回家？难道是在这里等你哥哥我吗？苏可儿身体一僵，扭头就要跑。跑什么？难道哥哥会吃了你不成？你们别乱来！我告诉你们，我可是丞相府的大小姐，你们要是敢碰我，我让你们不得好死！真巧，我们几个今日发了工钱，喝了顿酒，正愁不能去楼里面找姑娘了，你就送上门了。苏可儿挣扎不已，可是这小巷子里又岂会有人能够救她？苏可儿回到凤府，已经是后半夜了。苏可儿回到屋里，在椅子上坐了下来，她惊恐地发现自己下身竟然在流血。这是怎么了？怎么办？我该怎么办？她是绝对不敢跟周婉如说的。要是周婉如知道她怀了七皇子的孩子，一定会打死她的。苏可儿瑟瑟发抖，这个孩子要是因为这个掉了也好，起码以后不会成为她的隐患。大小姐，你能不能去看看二小姐啊？二小姐流了好多血。府里的二小姐，那不就是苏可儿吗？苏可儿是死是活，跟我有什么关系？回去吧，小姐天亮了再过去。绿瑶姐姐，你帮帮我吧！二小姐不让我去请大夫，我哪里敢去啊？想来想去，似乎只有大小姐才能帮她。不让请大夫，这是哪门子的病啊？一直流血还不让请大夫，苏可儿怕不是流产了？绿芽，给我更衣，我过去看看吧。凤眠走进去，一阵血腥味扑面而来。只见苏可儿躺在地上，她似乎很虚弱，难受地趴在地上呻吟。凤眠皱了下眉，走过去查看了一下，这不就是流产吗？去请大夫。然而话音还没落，便看到丫鬟关上了房门，飞快地退了出去。春凤说的不错，这果然是个圈套。就想站起来离开，却不料刚刚还躺在地上虚弱的像个死人的苏可儿，竟然突然抓着一把匕首，狠狠朝着自己的小腹处刺去。他一时没反应过来苏可儿是要做什么。苏可儿把那把匕首突然塞进了他的手里。他不要命了吗？为了陷害我，苏可儿可真下得了血本。有人要杀我！快点，快来人啊！大小姐要杀了二小姐，你们快来救人啊！凤眠，你想不到吧？我要让你跟我一起下地狱！你刚流产，你不赶紧找大夫来看，反而想出这么一个主意，不惜在这种致命的时候捅自己刀子也要害我。苏可儿，我真不知道该说你蠢还是傻。你懂什么？流产，一个还未出阁的女孩怎么可能会流产？凤眠，今日我一定要把这件事甩到你的身上，不然我死无葬身之地，我也是没办法。苏可儿，你自己找死，就算我想帮你，你都不肯回头是岸，那我也懒得管你了，听老天爷安排吧。哼，凤眠，你别做梦了，门窗早就被锁死了，除非你能破门而出，不然你插翅难逃。然后他就昏了过去。凤眠在大拇指上探上去，神念一动，他便消失在了这个房间里。老爷夫人，奴婢亲眼看到是大小姐捅了二小姐一刀，奴婢怕大小姐伤人后逃走，所以把门已经锁住了，他们就在里面。那你快翻来门，看看可儿怎么样了。可儿，我可怜的孩子，这是怎么回事呀？还不赶紧派人去请大夫。凤眠呢？你不是把他锁在里面了吗？人呢？丫鬟也是一脸莫名，难道大小姐是鬼不成？门都锁不住她。老爷夫人，奴婢亲眼所见，是大小姐对二小姐动的手，奴婢确实把门锁住了，但是大小姐她不知道怎么就不见了。老爷，你可一定要给可儿做主啊！你放心，可儿这事儿一定要查个水落石出。一行人气势汹汹地来到凤眠的院子外面。凤眠，你给我出来，别装了，你做了什么事自己知道，你给我出来。大晚上的你发什么疯？凤眠，你还敢装？来人呐，给我进去搜。搜我的房间？凭什么？周氏，你不过是个技师，也敢进我的房间搜我的东西？父亲如今也太畏缩了些，
叫个女人在府里如此胡作非为，就不怕祖母知道了动怒吗？你若是心里没鬼，又何惧别人进去搜查？你就不要在这里狡辩了。进去给我搜。周氏，若是你什么都搜不出来，是不是应该也给我个交代？可儿的贴身丫鬟亲眼看到你一身是血，那带血的衣服鞋子这么短的时间里，你能藏到哪里去？老爷夫人，大小姐房间里什么也没有。你到底为什么要害可儿？父亲，你与周氏大晚上来我的院子里，不问青红皂白，如今你们搜也搜了，查也查了，什么都没有搜查出来，竟还要把这屎盆子往我头上扣吗？不是你还有谁？那么多丫鬟都亲眼看到了，你如今怎么变得这般冷血无情？父亲就没有想过，也许这是苏可儿自己演的一出戏？可儿不是那种人，你以为谁都跟你似的，心肠歹毒。老爷，我们走吧。走？我一个未出阁的女儿，平日里内室连个普通丫鬟都不准进去，你们翻完了就这么走了，不该给我个说法吗？你还要什么说法？可儿如今还躺在床上，不过是翻了翻你的房间罢了，你却上纲上线，不肯罢休。说罢，带着一群人便浩浩荡荡地离开了。苏可儿是半夜醒过来的。怎么样啊，可儿？你感觉怎么样？没事，凤眠他。我们赶来的时候，凤眠已经跑了。我和你父亲带了人去他的院子里搜查，却什么都没搜查出来。这不可能，这不可能！他明明被锁在房间里，怎么可能出得去？走，一点水果，去看看我那便宜妹妹去。凤眠带着绿芽到屋子里的时候，周婉如直接就想赶人。周氏，听说他遇到了歹人行刺，虽然你怀疑我，搜查了我的院子，让我很不愉悦，但是姐妹一场，我自然不会把事情做绝，还是得来探望一下。不用你猫哭耗子假慈悲，昨天晚上究竟是怎么回事，你比谁都清楚，都是因为你才变成了这个样子。周氏，你这可就冤枉我了。你可以问问你的好女儿，究竟发生了什么？我来的时候，她就倒在血泊里了，明眼人一看就是流产了，却还想把锅甩在我的头上，真当我是傻子吗？你胡说八道！凤眠，可儿还未出嫁，你说出这种话，是要诚心坏她的名声吗？随便你怎么样吧，我今天过来，主要就是来探望一下病人。现在既然诚意带到了，我就回去了。母亲，你先出去一下，我有话要问他。你昨天究竟是用什么办法逃脱的？凤眠的目光不着痕迹地瞥了一眼窗口的位置，周婉如就在那儿。你觉得呢？你为了不让别人知道你怀孕流产，让你的贴身丫鬟把我骗过来，还捅了自己一刀，就是为了陷害我。这么完美的计划你都想出来了，你想不通我是怎么逃脱的吗？我听说他们赶过来的时候，门窗没有遭到一点破坏，可是屋里怎么都找不到你的身影，难不成你会飞不成？你说是就是吧，我也没什么事了，就不打扰你休息了。凤鸣刚离开苏可儿的院子，周婉如就沉着脸进了屋。你真怀孕了？是谁的孩子？为什么瞒着我？你能不能小声点儿，生怕别人都不知道吗？你告诉我，究竟是谁？可儿怀了身孕却没有敢生长，绝不是五皇子的。是七皇子的。你说什么？孩子是七皇子的？你怎么与七皇子？对，就是七皇子。五皇子对我一往情深，就连七皇子也拜倒在我的石榴裙下，想选哪个就选哪个，这样你还觉得我不检点吗？你说你这孩子，我到底是你的母亲，难道还会害你不成？母亲，我很累了，想要休息。那你先休息，我过会儿再来看你。不管怎样，他都不会任由自己被这样丢弃，绝不。正是吃午饭的时间，一进门便听到了一阵阵的吵闹声，好像是从周婉如的院子里传出来的。小姐，咱们去看看吧。凤眠走过去，朝里面看去，只见那小院里只站着凤不瑜一个人，手里拿着一个鞭子，而周婉如趴在地上，狼狈不堪。这好像还是凤不瑜第一次对周婉如下这么重的手吧？你答应老子的钱呢？你他妈答应了老子，老子才敢跟五皇子拍着胸脯保证的。如今你拿不出钱来，是想让老子陪着你一块死吗？老爷，妾身是真的没办法呀。妾身但凡能拿出钱来，又怎么会？他手里的印章被人给换了，他的那些画根本就没有店家愿意买账了，他如何能给得了凤不瑜50万两银子啊？我再给你一次机会，钱你到底放哪儿了？再不给我，你信不信老子当场就弄死你？老爷，妾身真的没钱了，
来钱的渠道被人给毁了，如今妾身手里只有40万两银子，以后也只有这么点儿了。老爷，妾身说的都是真的呀。完了，我跟五皇子拍着胸脯表示诚意的银子都凑不齐了，又要怎么解释？10万两，再给我10万两，你快点给老子想办法。老爷，老夫人那里有1万两黄金，再加上府里剩下的一点银子，凑凑应该是够了。母亲那里的1万两黄金，如果我拿走了，府里接下来该怎么活？老爷，事到如今，妾身也没有别的办法了呀，除非天上掉下来银子，否则你就是打死妾身，妾身也拿不出钱来了呀。凤不瑜顿了顿，眼下也只能这样了。凤不瑜从周婉如那儿得到了启发，便急匆匆地朝着老夫人的院子里直奔而去。不瑜啊，你来了。母亲，不孝儿子来您床前尽孝了。就说呀，还是我儿子最孝顺。母亲，儿子这些天为了凤府四处奔波，还望母亲不要怪罪呀。你呀，就好好的做你的事业，府里的事儿啊，有我们几个呢，你不用记挂着。母亲，儿子想跟您要点钱。一听到钱，老夫人的脸色就有点不高兴了。你要多少钱呢？母亲，儿子需要10万两银子。我这里没有那么多钱，你去周氏那里想想办法吧。实在不行啊，这笔钱不花行不行啊？母亲，您有所不知，儿子这钱是有大用的。周氏那边儿子已经尽力了，他只能拿得出来40万两。儿子要不是没办法，也不会来母亲这里讨钱呐。又是五皇子，真是贪得无厌呐，简直是过分。五皇子那边这就是规矩，所有支持他的都要拿钱出来，儿子也是没有办法呀。你别说了，我们给了他那么多钱，可那五皇子呢，贪得无厌，出了事儿却又不帮，这种人呐，你不跟着也罢。母亲呀，儿子已经跟了五皇子这么久了，再跟一个别的主子，人家只会觉得儿子两面三刀，也不会真正信任儿子的。儿子保证就这一次，只要这一次钱给够了，五皇子不会再要钱了。别跟我说这些，钱呢，我是绝对不会给你的，你就死了这条心吧。那母亲先歇着吧。就在他打算往外走的时候，目光突然瞥到了一旁的柜子上，那柜子的抽屉里就放着库房的钥匙。蹑手蹑脚地走过去，一把握住了那串钥匙，直接出去了。凤不瑜寻了个空，便拿着库房的钥匙，偷偷摸摸地来到了库房。凤不瑜眼尖地看到了刚放进来的几箱子黄金，他连忙走过去，亮的呀，晃了他的眼。五皇子那边，我总算是有交代了。他又在库房里寻摸起来，才在角落里面的一个箱子里找到了一个看起来很精致的盒子。待到天色一擦黑，就赶紧把那几箱子黄金给抬出去了，连夜出了门。快一点儿！他决定先去把黄金换成银子。凤大人，抱歉啊，这黄金上面有皇家的钢印，不允许私自兑换。他是朝中官员，自然也清楚这伙计说的都是真的。这下可怎么办呢？五皇子不会在意的，这1万两黄金可实打实的比10万两银子要珍贵得多。五皇子听到管家来报，顿时笑了起来。这老匹夫还真来给我送钱了不成？脑子怕不是真有问题吧？五皇子是在大厅接待的凤不瑜。凤相，这大晚上来，难道是有什么急事儿？想着五皇子需要钱，因此一凑的差不多，老臣就先把银子给五皇子送来了，一共是40万两银票，1万两黄金，请五皇子笑纳。五皇子一听到还有1万两黄金，一听就明白，这1万两黄金恐怕是皇上赐给凤眠的。凤相有心了。五皇子，老臣还是那句话，只要五皇子需要，老臣一定可以拿得出来。之前我们说的还算数吧？自然是算数的。他要先把这些银子收下，回头凤不瑜拿不出钱来了之后，再将凤家和那苏可儿一脚踢开。凤不瑜哪里知道五皇子的想法，他有心想多在五皇子这儿多留一会儿，但是五皇子似乎有点忙。那老臣等五皇子有了空再过来拜访。
五皇子笑着将人送出去，转脸对管家道：将这老匹夫送来的银子都收起来，回头送到军队上去。凤不于回到凤府，直奔周婉如的院子。周婉如白天被他打得生不如死，此刻昏昏沉沉的躺着。老爷回来了，妾身起不来，不能伺候老爷，老爷别怪妾身。你好好养着就是，不必起来。婉如，你那里真的没有银子了？周婉如的一颗心呢，顿时就冷了下来。老爷，妾身怎么敢骗老爷呢？妾身是真的没有银子了，而且也再拿不出银子来了。那就是把妾身逼死，妾身也拿不出钱来了呀。婉如，我知道你有难处，但是你想想，我做这一切还不是为了你，为了可儿。咱们前后后在五皇子身上花了这么多钱了，你难道现在就想放弃了吗？老爷，妾身再想想别的办法，但是每个月50万两恐怕是没那么多。没关系，20万两也够了，只要能每个月供应五皇子，想必他也会懂我们的难处。周婉如叹了口气，身上牵扯得一阵一阵的疼。还疼吗？老爷今日下的手太狠了，妾身差点就丢了这条命啊！是我的错，你不要跟我计较，我今日也是太着急了。你好生休息着，有什么事尽管吩咐下人，我就不打扰你了。周婉如气得抓紧了床单，她肯定又要去找春凤那个小贱人。老爷，今晚留下来陪妾身好吗？妾身身上好疼啊！婉如，我还得去一趟母亲那边，等我从母亲那里回来，恐怕时间就太晚了，还是不打扰你了。凤不于先去了一趟凤眠那儿，此刻凤眠正在研究合成药物。你又在瞎鼓捣什么？如今府里已经火烧眉毛了，你还有闲心在这儿玩？父亲，女儿家的闺房，就算是亲生父亲，也不该这般鲁莽的闯进。都什么时候了，你还说这个？我今天来找你是有重要的事儿。那父亲这样火急火燎的，究竟是出了什么事啊？你可知恒河以南许多地方突发大水，如今百姓都在传，这是因为皇上封你做县主，惹怒了上天，所以降下了惩罚。你打算怎么办？我告诉你啊，你自己名声臭烂，被人戳脊梁骨也就算了，绝对不能连累凤府。父亲若是这样说，绵儿也没有别的办法了。为了不连累父亲和可儿，为今之计，好像只有把这县主之位，连同那1万两黄金都还给皇上，才是最好的办法。黄金并不是必须要还的，但是县主之位，你可以请皇上收回去。你在江陵治理旱灾有功，皇上赏你黄金也是应该的。父亲，请皇上收回成命，可不是这样收的。若是留下钱财，皇上会生气的，不是不让连累凤府吗？那就把黄金一块还回去啊！你胡说八道什么？皇上怎么可能为这种事生气？你若是不愿意让皇上收回你的县主和封地，那我就只好对外宣称和你凤眠断绝关系了。好啊，父亲说的这第2个办法，绵儿倒是觉得不错。皇上先前就说要赏赐给我一套县主的府邸，若是父亲真的怕绵儿连累了凤府的名声，那不若我们便断绝关系吧。不过先说好了，既然是断绝关系，那就把账算得明明白白。皇上赏赐给我的那1万两金子，我可是一定要带走的。你眼里还有我这个父亲吗？这是说的什么话？金子就知道金子，我上哪儿给他找回那1万两金子？父亲，绵儿也没说非要断绝关系，是父亲说的，绵儿只是说出自己的态度罢了。绵儿都是愿意听父亲的，但是那1万两黄金是一定要算得清楚明白的。凤不于气得说不出话来，甩袖走了。凤眠走进去，就见凤不于跪在地上，而老夫人坐在榻上哀嚎不已。你到底把钱弄到哪儿去了？你这是要我的命啊！你知不知道啊？钱还剩下多少？你倒是说呀！凤不于依旧不说话。祖母，父亲想必是有急需用钱的地方，才会动了库房的钱，您别为难他了。绵儿啊，那些钱可是咱们凤府仅剩的一点钱了，以后这日子可怎么过呀？怎么过？当然是问凤不于啊。祖母，父亲从来不是个顾头不顾尾的人，他既然拿了府里的钱，就肯定安排好了后路。不于啊，你跟娘说实话，你有没有别的安排呀？咱们府里啊，
如今是半文钱都拿不出来了。凤不于抬头看着老夫人，最后也没说话。难道要告诉自己的娘，连1文钱都没有给家里留吗？提什么不好，非要提这个？你看什么？有你这样看你父亲的吗？你还有脸说棉儿？棉儿再不济，给我拿回来1万两黄金。可你呢，把我的金子都搬空了。我没有你这样的儿子，你给我滚出去！母亲，你要想想，儿子并不是那种不顾家族的人，你就理解儿子一次吧。什么重要的事儿啊，能比你娘的命更重要？你说，你究竟是想干什么？你连买菜的钱也不留一条儿，我就问问你，明天吃什么？怎么吃？凤不于又不说话了，他确实是拿不出钱来，哪怕只是买菜的钱。这凤府完了，完了！明日起，便散了下人吧。娘，这可使不得。使不得？那你倒是把金子拿回来呀！如今府里已经揭不开锅了，你怎么养这些人呢？凤不于回答不上来，他压根儿就没想过这些。真的连吃饭都成了问题的时候，他才突然发现府里是真的一点钱都没了。儿子明天想想办法。你走吧。凤不于狠狠地瞪了凤眠一眼，转身出去了。凤眠回到房间，刚想睡觉，便看到床边坐了个男人。你为什么非要每天半夜来爬墙头？白天事情太多了，刚忙完。累不累啊？怎么每天都要处理那么多事啊？最近来京里的使臣多，白天要忙着接待，晚上还要忙着陪吃饭，每天迎来送往的，今晚我都没怎么吃东西呢。凤眠一听，顿时就心疼了。还没吃东西啊？这怎么行啊？你饿不饿？要不我让他们给你做点吃的。没事，我不饿。虽然没吃太多，但也不是一点没吃，我这回不饿。那就好。真想把你早点娶回家，只让我一个人看到。看看这是什么？竟然是一件流光溢彩的衣裳。这是上次不是答应过你，用北英国那件进贡来的料子给你做衣裳吗？就是这件，你穿上看看。凤眠看着新衣裳，等回头进宫再穿给你看。对了，你小心一点南阳国的公主。小心她做什么？没什么，南阳国的人民风彪悍，我怕你被吓到。他这些天就被吓到了。2个人又腻歪了一会儿，陆萧仪便离开了。第2天他就明白了陆萧仪是什么意思。小姐不好了，外面有个女人闯进来了，说自己是南阳国公主，点名要见你。见我？见我干什么？我又不认识她，奴婢也不知道。那公主不说，也不敢真的赶她。小姐要不还是去看看吧。凤小姐久仰大名，不知南阳国公主驾到，有失远迎。不知公主来凤府，可是有什么事？早就听闻凤府小姐凤眠不同凡响，今日一见，果然名不虚传。你好，我是达娜，很高兴认识你。我是凤眠，也很高兴认识你。在来北顺的路上，便听说了许多你的事迹。听说那个叫陆萧仪的家伙，喜欢的人就是你。这南阳国的公主是什么意思啊？难不成她还真看上了陆萧仪？凤眠此刻心里极为不舒服。不错，九皇子陆萧仪与我情投意合，已有婚约。不过公主身份尊贵，却对他国大臣女儿的婚事这般感兴趣，不知是要做什么。凤小姐不愧是声名远扬的女中豪杰，凤小姐这次恐怕是不能如愿了。实不相瞒，我看上了贵国的九皇子，我要与他和亲。凤小姐还是退出吧，主动取消婚约。公主好气魄，不过感情是2个人的事。九皇子喜欢我，我也喜欢九皇子，我们才叫情投意合。像公主这样单方面宣布喜欢一个男人，这叫一厢情愿。听闻南阳国一向民风彪悍，没想到竟是这般强取豪夺呀！哼，你们如今情投意合又如何？你们北顺国的男子最爱朝三暮四，三妻四妾都是很正常的事。我们南阳国却不一样，我只要看中了他，那他就只能是我的，所以你连做妾的资格都没有，死心吧。公主，你说错了，是你没有做妾的资格。九皇子早就跟我承诺过，此生一生一世一双人，所以公主该死心的是你。凤小姐，你也知道，只要是我看上的男人，为了2国的和平，都会竭力促使婚事达成，所以你根本就不可能嫁给他。
既然公主这么说了，那我也只好表明我的态度，除非九皇子主动来找我，说决定要娶你，不然我也不会放手。达娜气得咬牙切齿，从腰间抽下长鞭，便对着凤眠甩了过去。凤眠伸出手，轻而易举的就抓住了鞭子，用力一拉，达娜手里的鞭子直接就拖了出去。达娜不敢置信的瞪着凤眠：“你有武功？”凤眠摇摇头：“没练过。”他哪里咽得下这口气啊？用手成爪，直接冲着凤眠飞了过去。凤眠往后一闪，避开了他的攻击。达娜一击不成，又反身劈手。他今天对凤眠已经起了杀心。达娜下定了决心，可是万万没有想到，这一掌劈出去，竟然劈了个空。凤眠以灵巧又惊人的速度，就那么轻飘飘的闪开了，还随手反给了他一拳。达娜只觉得肩膀一痛，下一秒直接摔倒在了地上。凤小姐，你别得意的太早，北顺国与南阳国总归是要和亲的，九皇子就是我的，你绝对得不到。达娜冷哼一声，转身走了。苏可儿的房间里一片狼藉。为什么不行？凭什么不行？我也是凤府的小姐，五皇子还没有跟我解除婚约呢，我为什么就不能进宫了？你是不是傻了？如今五皇子急于摆脱于你的婚事，你父亲就算有再多的钱拿去孝敬他，也总有孝敬完的一天。他根本就不愿娶你为妻，你若是这次进宫，五皇子一定会趁着人多找你的事端，从而与你退婚，你信不信啊？没了钱，五皇子要退婚，那是板上钉钉的事儿。哼，退婚就退婚，还以为我非他不可了是吗？而且这婚事还不能让五皇子先开口，而是要我先来开口。你这话是怎么说的？断没有资格退了皇室的婚约呀！再说了，这婚约退了，你接下来怎么办？母亲，五皇子对我根本就没有半点的情谊在，他与我订婚，从头到尾都是利用。我将来要嫁的男人，绝不能比凤眠的男人差。那你退了婚想怎么样？难道再去找林月白？难道你没听说这次宫宴，别国的几位皇子也都来了吗？说是那些皇子喜欢我，总该是真心实意了吧？你打算对北英国和南阳国的皇子下手？你可能还不知道，这次北英国来的使臣是北英国的太子，这种选择总比掉在一个还不一定能够得到皇位的五皇子身上要好很多吧？你是不是想得太简单了？这北英国的太子也不一定就能对你动心。北英国的太子叫姜继月，我早就打听过了，这是个野心勃勃的人，而且呢也有本事。我早就打听过了那北英国太子的弱点，这次只要进宫，我一定能获得他的青睐。假以时日，我便是北英国的皇后，我总有一天会风光地站在北顺国所有人的头上。周婉如看着苏可儿得意洋洋的样子，心里还是没底，这或许都是目前的情况唯一能试试的选择了。鲁大力直到第二天早上才有机会跟凤眠说了周婉如和北英国兵部侍郎何成礼见面的事儿。凤眠听完，何成礼叫周婉如少主子，还给周婉如提供银子，属下也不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儿，但是看何成礼啊，应该确实是尊敬周婉如的，不过应该跟姜继月没什么关系。你先出去吧。就在这时，门外突然发出扑哧一道声音，鲁大力刚好将那利器从门框上取了下来。凤小姐，这灵鸟是北英国最为珍贵的一种鸟类，这支箭应该来自于北英国皇族。你们先下去吧，我知道了。凤眠将那封信打开。凤眠，你好，我是姜继月，久闻你的大名，不知能不能有机会见个面。有些事可以详细谈，若你愿意，我们可以在江鹤楼共进午餐，我等你。落款是姜继月3个字，这绝对是现代人的书写说话的习惯。他有些激动，又有些忐忑，这个人究竟是什么来意，有什么打算？这个姜继月不知是好是坏啊！这个姜继月他是一定要见一面的。凤眠将那封信收起来，便换了身简单利落的衣服，便直接出了府。防人之心不可无，
他要比对这个时代的任何一个人都要更警惕。2楼最边上的一个雅间外，这便是那位公子订的雅间。看到凤眠进来，凤小姐你好，我是江继月，北英国的太子。你好，我是凤眠。凤眠端起桌上的茶水。你也是华国人？美籍华裔，我父母都是华国人，后来入了美籍。我从小是在美国长大。凤眠本能的就对面前这个人有了一丝防备，他本就是部队上的人，对于国家之间的事儿十分敏感。入了美籍的人就是没有华国人来的亲切和信任。原来你是华侨啊，我是土生土长的华国人。你来了多久了？半年。我也是差不多这个时间来的。原本以为我是这个时代唯一的一个异类，直到那天听说北顺国有一女子带领旱区灾民种植地瓜，我就想也许你跟我是同一种人。原来你是这样听说我的。他没说他对江继月的怀疑更早，他对江继月的防备没有减少，反而更多了。你在这里有没有什么打算呢？凤眠摇摇头装傻。什么打算？我们都被带到这里来了，除了好好生活还能干什么？你怎么这么糊涂啊？难道你就不想利用我们的知识改变这个时代？改变？怎么改变？你别做梦了，这里是个皇权时代，要是做得太过火了，皇上肯定不会饶了我们的。再说了，我不过就是个农业大学的本科学生，我哪里会别的什么本事啊？实不相瞒，穿越之前我是在美国研究武器装备的专家，而且这次穿越，我的一个武器装备跟着我一起来了。我想要的是一统天下。你是说你带了火箭筒？那你在这个时代岂不是无敌了？可是我只是一个普通学生，我什么也帮不了你。如果我要是也有武器就好了。不过我觉得你还是得小心点儿，万一你这火箭筒里面的弹药要是用光了，那可怎么办呀？那有什么呀？我可是武器方面的专家，弹药用没了再做就是。不过现在有些困难的就是我需要用到的是金铁，还有一些别的东西，可是都找不到。那你好厉害啊，我好佩服你啊，感觉你就是那种精英人才。要不是因为咱俩都穿越到这里了，我估计一辈子都跟你这样的尖端人物接触不上。你也不用太自卑了，你放心，我们既然都是来自一个时代，那我们便是这个时代最亲近的人。日后只要你帮助我，等我一统天下之后，我一定不会辜负你的。这算什么呀？已经迈上了深情人设了是吗？你别这么说，我知道自己几斤几两，能帮你什么呀？你当然可以帮得上我了。我听说你跟北顺国的九皇子走得很近，若是能够把九皇子那边的机密都给我偷出来，我们合作共赢。你说的这个倒也是这么个理儿，但是你可能不知道，九皇子那个人暴虐成性，他接近我是因为看上了我的美貌，想要霸占我而已，他怎么会让我接触到什么机密呢？什么？他就跟你只是玩玩？我还以为他对你动了真心呢。你好歹也是现代过来的，怎么连这种事都处理不了啊？真是愚蠢至极啊！那我能怎么办呢？我只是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小女人，又不像你们男的，在这个朝代生来就有优越性，我也只是想要活下去。行了行了，我知道了，我们再做打算就是。他心里失望极了，看来他今天来找这个女人是个错误的选择。好了，你别哭了，这件事是我欠缺考虑，等我回去想个万全之计，再来找你商量。九皇子，凤小姐来了。你这里安全吗？周围有没有暗卫守着？如果你想让他们撤下去，我这边去安排。你能不能正经点儿？我有正事跟你说呢。怎么了？凤眠叹了口气，将江继月找他的事儿跟陆萧仪说了。他手里有个武器，我也没有把握能够对抗，所以他对统一天下感兴趣。我觉得你应该警惕着点儿。北顺的军队这些年虽然没有打仗，但是一直没有疏于训练，防的就是这一天。凤眠也叹了口气，这哪里能对抗得了啊？除非把江继月暗杀了，不然他拿着一个火箭筒，简直就是无敌的存在。你可能不知道所谓火箭炮的威力，你跟我来，我带你领教一下。马车就到了郊外那个小山头上，往衣袖里一探，他似乎是犹豫了一下，将手拿了出来。于是陆萧仪便眼睁睁地看着他从自己的衣袖里弹出来一个足足有半人长的粗粗的圆柱子东西来。
千万不能做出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来，要淡定一点，再淡定一点。你看，这就是火箭筒。傅眠知道不让他见识见识火箭筒的厉害，今天是不行了，便举起火箭筒，稳准狠地对着对面的山头开了火。那火光朝着对面的山头飞了过去，随即对面的山头便被夷为了平地。陆萧夷震惊了，你刚刚，明儿刚刚做了什么？他到底做了什么？他是炸平了一座山吗？江继月手里的那个比我这个更厉害一点，而这样的东西我不知道江继月有多少。你别打这个东西的主意，我不到万不得已是绝对不会把这个东西拿出来用的。这玩意儿的杀伤力太大，会毁了很多人。陆萧夷点了点头，目光却是怎么都移不开凤眠脚下那个火箭筒了。如果江继月手中有这种东西，那这次除夕宫宴，他若是在宫中有不轨之心的话，恐怕全皇宫的人都要遭殃。这也是我今天来找你的原因之一，除了要告诉你江继月这个人很危险很危险之外，我还想要跟你要江继月所下榻的别院的进出腰牌，我想跟进去跟踪他一阵子。不行，我不能让你去冒险，这件事我会让县央去处理的。不行，你让县央去才是去送死，我保证不会有任何问题的。不管怎么样，反正你就是不能过去。那你也别让县央去，县央干不过那个人，会被玩死的。哎，对了，之前你跟我提过那个前朝的亮天居士，他那个女儿叫什么来着？周亚丽。不过自从亮天居士去世之后，这个女儿就没了下落，怎么突然想起问这个来了？我有点怀疑这个周婉如就是当初的那个周亚丽。其实我早就在怀疑，只是没有证据，无从下手。那现在怎么办呢？周婉如是前朝余孽，只要我们把那枚印章拿出来，就能够定他的罪，杀头是免不了的。不行，周婉如虽然不理前朝那些事，但是她手底下还管着一支军队，如果不能将其一网打尽的话，恐怕会后患无穷。这样啊，那好吧。周婉如的院子，你筹的钱怎么样了？都筹够了吗？五皇子等不及下个月了，这个月就要借用一下。钱我这里没有了。什么？这几天他为了能够哄着周婉如给他钱，这一连几个晚上都在他房里睡下了。几十万没有，那几万两银子你总该有的吧？如今正是个关键时期，这事关我们凤府往后的生死存亡，我不能落后啊！是真的没有。上次他跟何常理要钱，何常理最终只拿了5000两银票糊弄他，就算是去路上抢劫，抢来的那些东西也远远不够啊！没钱拿什么孝敬五皇子？拿什么博前程？难道凤府注定要没落了？当天晚上，凤眠吃过晚饭，便在小院子里思考。院墙外突然响起了一点声音，会是谁呢？周婉如，还是凤不瑜，亦或是苏可儿？他朝周围看了一眼，没有看到绿芽，便抚上了大拇指，心念一动，人已经进了实验室的空间。从实验室里出来，恰好就站在院子外面的一棵树后面，看到凤不瑜穿着一身官袍，在院墙外头探头探脑，鬼鬼祟祟的模样。哼，我这个父亲还真是从来不让人失望啊！凤不瑜探着头，刚走到院子里中央，看到院子里没人。老爷，棉儿呢？可是睡下了？对，小姐吃过晚饭便说头晕的不行，已经睡下了。老爷找小姐什么事儿呢？要是不急的话，要不就明天再说。睡着好啊，不舒服更好啊，这样睡得才沉，这样才不会把他吵醒。棉儿今日竟然不舒服，你怎么也没去跟我说一声？棉儿是我的心头肉，我去看看他，你就不用跟进来了。小姐是他的心头肉，在开玩笑吗？哎，老爷，小姐已经睡下了，老爷还是别打扰小姐了吧。我不打扰她，只是担心她的身体，进去看一眼便走。闪开！绿芽正想拼死一搏，却突然看到自家小姐从院子里的一处暗影处缓缓地走了出来，而此刻凤不瑜已经摸进了凤眠的屋子。凤不瑜这样千方百计地进我的房间，到底是想要做什么？便看到凤不瑜正在翻他的首饰匣子，凤眠一瞬间便明白了，原来是为了钱呢。究竟是得多缺钱，才会偷了老夫人的库房钥匙，还跑到自己女儿的房间里偷翻首饰？横竖值钱的东西都在他的实验室空间里面随身带着。凤眠利用实验室空间溜到床上的位置，
凤不语也顾不得挑挑拣拣的，随便抓了一大把首饰，便急匆匆的跑了出去。哼，究竟要蠢到什么地步，才会以为自己拿着一些零零碎碎的银子，会让五皇子高看一眼？不过是压榨他的最后一点油水罢了。凤不语当官这么多年，这点道理不可能不懂。就像是赌博，已经付出了太多，哪怕明知道继续下去是万劫不复，也不舍得放弃。小姐，刚刚老爷来到底是想干什么的？傅眠指了指梳妆台的方向。老爷来偷小姐的首饰？不用管他，都是些不值钱的东西。老爷竟然穷到了来小姐屋里偷首饰，堂堂的一家之主，怎能做出如此没有品格的事情？凤不语离开后不久，凤小姐，凤小姐，你睡了吗？出事了！凤小姐，谢阳出事了，主子通知我立马带您过去，请您务必要救救谢阳啊！谢阳怎么了？到底怎么回事？走，一边走一边说。傅眠紧紧地盯着酒宴，酒宴却迟迟不说话。主子特地嘱咐了，谢阳怎么受伤的事儿，绝对不能跟凤小姐提一个字儿。几乎是瞬间便想到了一个可能性，心里隐隐有些愤怒。还没走进厢房，凤眠便闻到了空气中十分浓重的血腥味儿。门口站着几个束手无策、愁眉苦脸的大夫，不时的有端着血水的下人从房间里出来。凤眠一看这一幕，急忙跑了进去。陆萧仪一看到凤眠，明儿，你快点过来，谢阳他那是枪打出来的，一个一个的血窟窿。谢阳这伤怎会一直血流不止呢？你有没有办法给他止血？伤得很重，我没有把握。如果上次八皇子的伤我有5分的把握，那我现在连1分都没有。他无法再去想，集中精力看着面上的伤口，用酒精将特殊材料的刀消毒杀菌之后，然后将刀尖放在皮肤上轻轻划了下去。他这样的手法，这哪是治疗伤口啊？病人还能不能活了呀？门口围观的那些医生脑海中纷纷闪过这样的念头，这里没有 X 光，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在保证不触碰到大动脉的前提下，分别将刀探下去，尝试着寻找子弹的位置。明儿这样一刀一刀往肉上捅，究竟是为何呀？凤眠这一刀也并没有找到子弹，他依旧做了简单的处理之后，又对着另一个方向下了刀。哎呦，这位姑娘，您是不是跟这位公子有什么仇怨呢？您为何这样伤害他？找到了，划了3道伤口，终于找到子弹了。凤眠眼眸沉了沉，拿起镊子将那颗子弹取了出来，然后将谢腰腰上敷了一堆的止血药。他依次将剩下的子弹取了出来。你知道这是什么吗？陆萧仪摇了摇头，这东西比你见过的任何暗器都要快。这个世上的所有高手，你们所有人的轻功加起来都没有他的速度快，他能够在瞬息之间杀人。我知道了，你是不是在怪我？没错，我是在怪你。我怪你为什么我明明都警告了，你却还要这样做。我知道这些东西超出了你的理解范围，但是你的自大却导致了县央差点丢了性命。陆萧仪点了点头，他这是生平第一次这样恨自己的鲁莽与冒失。这次江继月拿来对付县央的武器，并不是上次我跟你演示的那种，这说明他手中至少有2种以上杀伤性的武器，你们谁也对付不了他，除了我。你先回去休息一下，今天晚上我跟你一起去探探江继月的深浅。夜色渐渐的深了，穿上这个叫防弹背心，穿上能挡子弹，有这个还能保险一点。这个别院很大，分为东西2个区，江继月他们住在东区，实在不行就跑。我在别院外安排了人接应。他算了一下和最近的亮灯屋子的距离，飞快地进入实验室，又出了实验室，恰好就在小路另一边的树林里了。凤眠如法炮制，到了第3个房间，他终于听到了江居月的声音。凤眠轻轻地蹲下去，里面的人并没有发现头顶上缺了一片瓦，只见桌子两边各坐了一个男人。太子，这次来北顺是我们最好的机会，这件事可万万不能优柔寡断呐。和事郎，你放心，我心中有数。那底下这个人8成就是何成礼了。太子殿下，我们选在除夕大宴那天，真的没什么问题吗？有我在，一定要让那北顺国立国根本在这场宴会上烟消云散。太子殿下，那件事儿您真的有把握吗？和事郎，你就放心吧，这件事绝对不会有任何意外。但凡太子殿下有任何需要，我何某一定竭尽全力。江继月笑了笑，凤眠还待再听些什么，江继月却是突然耳尖一动，谁在哪儿？凤眠心里一惊，连忙将瓦片轻轻地盖上。为了避免引起怀疑，他捏着鼻子喵了一声。太子，您也太草木皆兵了，
不过是一只小猫而已。江继月却并没有放下防备，突然从桌子底下拉出一个火箭筒，冲着屋顶便轰了起来。屋顶上一瞬间支离破碎，幸好凤眠早有准备，飞快地进入了实验室。太子这是要干什么？活埋了我吗？江继月一把抓起了合成里的胳膊，以令人震惊的速度飞快地冲出了房间。正在暗暗观察这边情况的陆萧仪瞳孔猛缩。江继月的轻功竟然这样快，连我都没看清他是怎么动的。和侍郎，你没事吧？太子殿下，我刚刚究竟是发生了什么？江继月目光阴冷地往废墟中看了一眼，能躲掉我的火箭筒，看来这次来的人比白天来的那个黑衣人要更厉害。现在那个人还跑不远，让他们所有人给我封锁别院的每一个出口，挖地3尺，也要把那个人给我找出来。这些人搜查的时候极为谨慎小心，不放过任何一个角落。快！树林里是重点排查区域，一定要搜查仔细了。若是让那人跑了，太子拿你们试问。是。陆萧仪紧紧地抿起嘴唇。就在这一击将发未发之际，突然一只柔软的小手抓住了他的手腕。他身后的人是凤眠，饶是他再强大，这样10成的力道突然收住，身体也是受不了的，吐出一口血来。谁在那儿？没有时间了，也没有机会了，现在逃跑来不及，大概率也是打不过的。凤眠站在陆萧仪身后，一手拉着他，再也没有时间犹豫了。神念一动，他和陆萧仪的身影便一瞬间消失在了空气中。这里有血迹，你们快看！是湿的，人还没走远，给我继续搜。你不许睁开眼，睁开眼后果很严重。我们这是在哪里？别院的地道中吗？没错，地道就是地道。走吧，我带你离开别院。这个别院是我当初监工完成的，当时建造的时候没有地道呀。凤眠一愣，好嘛，知道你厉害还不行吗？怎么哪儿都有你？以后让我还怎么撒谎呀？他其实又何尝不知道明儿的秘密众多。凤眠在心中计算了一下位置，往前迈了几步，才抓住陆萧仪的胳膊，神念一动，从实验室里出来了。我们出来了，就这样出来了，就在那些人的面前大摇大摆的出了别院。明儿究竟是怎么做到的？快点，先离开这里再说。江继月那个人疑心很重，我们待在这里，万一被人看到，会被盯上的。你看到江继月了？江继月有阴谋，他跟他那个兵部侍郎商量着，要在除夕大宴那天搞事情，还没有等我查清楚，就被江继月发现了。你认识这个东西吗？显而易见，这是一个简易版的炸弹。这东西你是在哪里找到的？是在别院的一个角落看到的，那里还有很多，至少有几千个。他妈的，江继月弄这么多炸弹，是想要干什么？这东西很厉害。其实也不是很厉害，最多同时伤2个人。从里面的火药分量来看，只足够叫一个一动不动站在那里等死的人，缺个胳膊少条腿，并不会丢掉性命。江继月恐怕是要在除夕大宴上搞事情，这种东西可有什么办法能够毁掉？你放心吧，这么粗糙的炸弹，我有的是办法，让它成为一堆废铁。凤眠，你给我站住！哟，能下床了呀，恭喜恭喜！贱人，你别得意的太早。我告诉你，这凤府也好，将来的荣华富贵也好，绝对都不会跟你有半点关系。我一定要把你踩在脚底下，碾进泥土里。那又如何？苏可儿，如今你竟然也沦落到只能跟我放狠话的地步了吗？哼，不过是件金缕衣罢了，你得意什么？我告诉你，就算你穿上这件衣裳，也终究是个丑小鸭，我不会让你得逞的。好，你知道我想要做什么吗？哼，你还能有什么好心思？不就是看到五皇子要与我解除婚约，你就动了心思吗？我告诉你，五皇子那是我不要的，你也只配捡我不要的二手货。你竟然说五皇子是二手货，这要是被五皇子知道了，那可是杀身的大罪啊！苏可儿这才意识到刚刚自己的失言，她心里有些慌。她是领教过五皇子的阴狠的，没见有别的人，这才狠狠地瞪了凤眠一眼，转身匆匆地离开了。小姐太棒了！你今天是怎么了？不过就是给老夫人做件衣裳罢了，你连这点钱都拿不出来吗？你知道什么？我手上就只剩下1000多两银子，这些银子是要给我们娘家用的私房钱。你进宫不用做新衣裳吗？还有你进宫里也需要打点，哪样不花钱？哼，也不知道凤眠这贱人走了什么运，竟然能让皇上赏赐金缕衣，这可是从来没有听说过的。你说该不会皇上看上她了吧？周婉如一听也是一咯噔。是啊，
这些年来，皇上只在封后大典上送过皇后一件金缕衣，却送了一件这样珍贵的衣裳给凤眠，到底是想做什么？凤眠那件金缕衣绝对不能穿进宫里，事情不能提前，等到要马上进宫的前一天再动手，让他措手不及。我知道。凤不鱼一直到天擦黑了才出来。今天他将从凤眠屋里面偷出来的首饰拿去当，结果人家说都是假的，把他气得火冒三丈。银子的事你办得怎么样了？凑够了钱吗？快点拿出来给我。老爷，银子的事，妾身……老爷，现在就要吗？上次你不是才刚给了五皇子那么多银子，这才过去几天呢？我们前后拿了几百万两银子给他，他却始终没有个明确的态度，我们是不是应该谨慎一些？你瞎说什么？五皇子这是试探我的诚心呢。我告诉你，你只管乖乖把钱拿给我，别的就不用你操心了。周婉如沉默着，他哪有钱呢？钱呢？你把钱放哪儿了？你说话呀！老爷，事到如今，妾身也不瞒你了，我没有银子，也拿不出银子来了。就算你再给我1个月的时间，妾身也拿不出这么多银子来。周婉如的话没说完，被气急败坏的凤不鱼狠狠打了一巴掌。你说什么？你再给我说一遍！你上次不是答应我的吗？如今又说拿不出来，你耍老子玩呢？老爷，妾身真的没有银子，但凡妾身能够拿出一点银子，都不会让老爷为难呢。老爷，既然这样，我看你也没有继续待在这凤府的必要了。老爷，你说什么？我这凤府从不留没有用的人，你这些年的所作所为，真当我不知道吗？既然你现在也拿不出银子来了，就给我滚出凤府去！刘贵，把这个女人给我赶出凤府。是，老爷。老爷，我们成亲这么多年，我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你就为了这件事要把我从府里赶出去，凭什么？我不走。前后我拿了多少银子给你，就算是要走，你也得把你拿走的那几百万两银子还给我。老爷，现在要不……老爷，这些年我为你做了不少事，你想想我们当年，你真要这么对我，你信不信我把当年唐佑明的事……他一把将周婉如摔在地上，一脚狠狠地踩上了周婉如的胸口。周氏，你不要得寸进尺，我留你到今日是看在可儿的面子上，你以为我会留着你把那件事说出口吗？周婉如此刻已经是奄奄一息，心中满是仇恨和懊悔。凤不鱼烦躁地踢了周婉如一脚，这才转身出了周婉如的院子。可是凤不鱼，我不会饶了你的，以为这样就能让我走投无路了吗？做梦！我周婉如从来就不会认输。刘贵从凤府离开之后，便急急忙忙地跑到了九皇子府。你怎么来了？是不是敏儿遇到什么麻烦了？大小姐好得很呢，老奴过来是有件要事禀报九皇子。他将刚刚听到的凤不鱼和周婉如的对话一一说来。周婉如真是这样说的？他用唐佑明的事来威胁凤不鱼？千真万确。他们说这话的时候，老奴就在旁边听得一清二楚啊。现在看来，当初的事难道并不只是那么简单？这一事还不明朗，老奴怕小姐胡思乱想，所以并没有告诉小姐。九皇子，老奴先回去了。辛苦你了。金吾院里，我不管，我都这么大岁数了，就这么点儿要求，一件衣裳而已。要不是把那些银子都给了你，我至于做个衣裳都要看你脸色吗？无论如何，这件衣裳啊，我要定了。哎呀，母亲，你怎么就不明白呢？当务之急，我们是要先稳住五皇子那边。这件衣裳这么贵，咱们真没必要。怎么没必要啊？我好歹也是当朝丞相的母亲，你连件好衣裳都不让我穿。凤不鱼，我告诉你，这次你不给我做那件衣裳，我就不进宫了，让你背个抗旨的罪名。周婉如站在一旁，大气也不敢喘一下。春凤，你之前给的母亲100两银子，那你那里还有吗？把你那里的银钱都拿出来，给母亲凑凑。春凤一听凤不鱼的话，扑通一声就跪到了地上。他从衣袖里先掏出来1张20两的银钱，然后又拿出来了2张10两的银钱，将那些零零散散的40几两银子都交到了凤不鱼的手里，然后摇了摇头：“老爷，对不起，妾身只有这么点儿了。”
好了好了，你对我的心我都明白，你放心，这些钱我不白要你的，等府里情况好一些了，我一定千倍百倍的还给你。这个没良心的东西，我拿不出银子之后就一脚将我踹开了。可是春凤付出了什么？就这么点银子，就让凤不语对他百般心疼，凭什么？好啊，男人靠不住，是不是只能靠自己？是不是只有我灭了北顺，成为这北顺的天，才能让这些鼠目寸光的人知道我的厉害？大小姐过来了。把她叫过来干什么？还嫌屋里不够乱吗？棉儿给祖母请安了。既然来了，就帮着想想办法。你祖母看中的一件300两银子的衣裳，还差150两。你那里有多少银子？一并拿出来凑凑吧。祖母入宫，自然是要做新衣裳的。怎么，父亲手里没有银子了吗？怎的来跟棉儿要银子？棉儿上次已经把1万两黄金都交到库房里了呀。放肆！怎么跟长辈说话呢？我手里有没有银子，都轮不到你来问。小小年纪，从哪里学的一身市侩气？父亲说的有理，只是父亲要棉儿来出这个银子，棉儿有些话总是要问问清楚的。祖母，父亲，棉儿只想问一句话，咱们这凤府是不是到了山穷水尽的地步？你到底想说什么？你手里有没有银子？有就拿出来，没有就给我滚。我有银子，有足够的银子。棉儿，你说什么？到头来还得指望我的棉儿啊！你有钱？你若是有钱，那放在哪里了？既然你有银子，那就拿出来吧。府里的各项开支也是一笔不小的银子，你把你的银子都拿出来，我看看够不够贴补。父亲说的是，如今府里遭遇危机，祖母又遇上了这个事儿，棉儿作为晚辈，是无论如何也要替长辈分忧的。棉儿当然可以拿银子出来，我也有足够的银子，但是父亲祖母有了前车之鉴，请恕棉儿不得不为自己着想。你又想做什么？棉儿啊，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啊？祖母，父亲，棉儿听说最近父亲在京都寻摸合适的买家，想要卖掉咱们现在住的这个院子，可是确有其事。混账东西，你怎么这么糊涂啊？你非要闹得一家人鸡飞狗跳，永无宁日啊你！母亲，我也只是在张望，这不是还没卖呢吗？如果遇到合适的买家，咱们把院子卖了，再换个小的，不是很合适吗？我告诉你，你要是敢卖掉这个院子，我就跟你断绝母子关系，我去大街上要饭去，我就是死也不会原谅你的。你到底安的什么心？府里缺钱，你祖母需要钱做衣裳，你既然有钱，干干脆脆的拿出来不行吗？为什么非要扯这些有的没的？非要把你祖母气死，你才甘心吗？